娘，他一我一进他那个 office， 我就满满脑袋只有这一首歌了。你是要庆祝李子嘉拿铜牌哈？对吗？哎，要庆祝国庆日了，你 know？ I know， I know。我昨天我们去吃饭那一边啊，一下到来很多人就拿那国旗了。是吗？是吗？为什么啊？昨天？哦，就是提醒你们，然后提醒你们没得干。然后昨天那卡巴钱吓到我，这么阿美巴给加贵了。你还看到钱了没？25块。我的40块。昨天？哎，我放前面。你放哪里前面了？那个酒店前面啊，一下车那边，然后四辆车106块，八斤吧，啊，106块，八斤吧，又花了106块。吓到我了 ！Hello， everybody， 你好，来，不要，你来这里，你讲嗨先，你讲嗨先。我是老爹。啊？啊？不是老爹。啊？他？你好，对象。Donovan。我是 Donovan， 记得我吗？我是 Donovan 的，你现在我进来这个直播，然后我。太多多人进来先 ，everybody。帮我 take follower， 帮我 take 那个 top fan， 帮我分享。我靠，暖嘛嘞！今天7周年呢。今天是我们的正热，你 know， 正热。是吗 ？Yes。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早安，爸，没开始。Selamat petang， Yeah。Happy anniversary。来。跟大家讲 hello。是 ，Selamat petang semua。看不到那个字哎，老娘你真的是考我们了。什么字？那个地方那个。没有，有电视机。哦，完全看不到。要讲。一零。嗯。那还早嘞！你讲，欢迎大家来到八八八来帮你讲。你觉得助理的 office 怎样？他不要回家，已经不要回家，他讲要在我 office 住。哪里？要在我 office 睡觉。他想要在 office 睡觉嘞！他太喜欢这个 office 了嘞。Yeah。要，哎呦，上次我们来你 office 我是4月的事情哎。对。现在8月了哦。对。这两个人4个月没有看到你啊。对。啊，疯慢了，我们四个傻。4 months 啊？你啊 ？No！Sorry。这两个人，喂，你们去哪里？你们如果没有来 KL， where you go？ 我去啊，来 KL。斯拉瓦。哦 ，for superstar 啦，斯拉瓦 superstar 啦 ，KL superstar 啦 ，KL。KL one star， 斯拉瓦 five star。一个进来，7周年了， yes。 从一个花园区的主屋，到现在3层楼的办公室，4层楼，呀，四层楼，4层楼的办公室，四层楼半，这里还有半层，有这么高吗？这里四层楼半 ，OK， 4层楼半的办公室，真的，你们。来老，刚才我的朋友叫我来，我就跟他讲，哎，老娘的 office 我够你每个月工多少钱多少钱，我想啊这样多，然后他转进来他就想，哦难怪要工这么多钱，只是单单电费一个月就省多少钱了，我就讲不懂怎样哦。这个不是重播，专门人家会问重播，因为他会看到有字体，我们现在用这个 app 哦，就比如讲，如果你们戴着那种。不要听 music， 不要听我们声音的，你们就有字体。所以呢，这个 app 是有字体的，不是重播。OK，我们888哦不做重播的。那我们做重播人哦，也不做了嘛，现在，因为他们做重播差不多要倒了，那时候差不多要倒。888没有做重播了 ，OK。没有，我等看到有人给我问好，但是我看不到他说啊下午好，好看不到你们的名字，那个老人的电话，他考我老人家眼花。啊不，老花看不到。没有，你们有看到我的，你们有看到我的短片吗？有吗？你们有看到我的 video 吗？等一下，你记得给我拍一个嘞。怎么嘞？我还没有拍吗？我刚好心里想。是啦。我没有人给我拍，我家没有人。我家没有人。你们猜猜？哦，没有声音啊。要怎样？我们一人一个哈。
我怕太大声了。现在阿迪阿旺。嗯。没有声啊。有这里，我这边。停我们吗？停了吗？不可以太靠近啊！你要啪啪啪。哦。嗯，啪啪啪。可以。带一个。停了。你们每一个人先做公开分享先。分享分享。OK。每一个人先做公开分享先啊！今天各位朋友们下午好。下午好。我。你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叫我们来 KL？ 因为啊。我要还清七周年，我也在想，我熬得过七周年，我是否能熬到八周年？什么意思？你不要吓我，我很难才熬到七周年，我不知道我还不能能不能熬到八周年，你不要吓我嘞，真的。所以哦，你们每一个人一定要进来 support 我们直播 ，OK， 看我们的直播。OK， 我们现在直播已经没有很那种，讲，我们的直播就是讲重点，越来越真实了，没有，我们越来越真实了。对，我们也不喜欢吵架，也不喜欢做故事，也不喜欢讲故事。嗯，我们的直播就是为大家带来好物，然后呢，好东西，然后还有好的优惠，好的福利，对不对？走过七年哦，整个直播哦的行业浮浮沉沉，有时候在高峰，有时候它又会掉下来一点。这个七年其实真的是风风雨雨，对，然后也是非常的艰难，一面怕他也是一面在做，他到底他们现在想，哎呀，是不是可以啊？好像如果不可以的话，你懂我上个星期我才去泰国啊，我真的是感觉到。我很想回到去我以前的生活。你有没有压力吗？我不想在这里很压力，懂吗？因为现在背负太多人了。我去泰国五天啊，我整个人就是觉得哇，好爽啊！那一些日子，我一直在想念着我以前是怎么样过我的生活，你懂吗？莹莹才刚开始在你这里挖金矿，你就这样讲，不知道会不会八周年？对啦，所以我吓到嘛，你不要这样吓我嘞，我才刚刚来不久，没有，我陪他两年了，从，哎，五周年，哎，是吗？五周年陪到六周年，那陪没有啦？有啊，五周年的时候我们有在嘛？好像在泰国吗？对。然后六周年 ，yes。然后七周年 ，Ronald Chan 看到你了啦。Ronald Chan， 我们分享，快帮我们分享。你们帮我们分享先。对。而且讲真的啦，就是我一直在觉得。唉，我觉得啦，你觉得怎样？不懂，我真的是讲不出那种感觉。不用紧，我等下帮你做一个咨询。啊、我们现在哦，真的是人生中这个七周年啊，真的是有时候感觉上有点难熬。不会不会。你们谁啊？这里啊，是有给我们买过东西的，打八号一下。谁有抢到我们的 voucher 的，打八号一下。哦，八号八号。有吗？来，有抢到我们的 voucher 吗？打八号一下。我有点惊讶，就是我身边的朋友哦，竟然有那种不是很熟，但是知道是谁的人哦，他也是跟你买过东西的哦。我就觉得哦，很神奇耶，这种感觉，就是我阿姨呀、啊，然后我的一个朋友有一天他拿这个东西出来，我讲啊，这个不是老娘卖哦，对，我看直播买的，我忘记是谁啊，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很好用，我讲就是我们卖的，我一个商家卖的，有真的有哎，真的是有哎，真的是很，就是就你应该要觉得很开心，就是至少哦你。肯定是介绍好的产品才卖给人家。Didn't know got voucher。那一天我在直播，不是直播，我做一个 video， 我在飞机场的时候，就是你们每一个人加七号吗？对 ，M 七抢购物金 ，M 七跟 S 七，你们抢了那购物金哦，客服会跟你们讲怎样用，啊。OK， 我们的购物金 ，Where is Ying Ying daughter 啊？他去那边按电话了。Ying Ying daughter， 他终于抢到机会，不要，等一下我们麻烦。哎。啊，抢到机会看电话了，他不要打扰他现在，啊，最珍贵的时间，平时他没有的看。所以还没有抢到 voucher 的，快快打四号，因为哦，本来我们在直播是不能给 voucher 了的，因为那一天哦，已经900多个人抢了。啊。而且我们这次给的购物金真的是很多。这么多人抢？对。
哦、commented on the video but never received 啊？哎，怎么有一些人没有 receive 的？他打错库是吗？等一下，他们他是是等一下助理 check 一下。OK， 马来西亚是 M 七，新加坡是 S 七，现在你可以放了。OK， 来，我现在啊，OK， 人啊，谁还没有抢到 voucher 的啊？我们现在七周年，今天啊，我们不要什么很多游戏，今天进来的就是很认真，然后要抢好货的，可以吗？我看到很多人许愿要礼物。啊，不是要买的东西，要肥皂啊，要 Berry Tan 啊，真的、啊、，Lemon Boot 啊。今天我们开始了啊 ，Everybody， 马来西亚开始了哦，一定要 E 先啊 ，OK，、哦、我们买 M 七，一个人只可以打加一、啊。对，新加坡 S 七 ，OK，M 七跟 S 七 ，M 七跟 S 七，听清楚啊，我们 M 七的话是 voucher 多少钱了啊？十块，50，50，哇。哇然后新币的话呢？20啊。新币是20 ，OK。马币 M 七的你拿到50马币，新币是20新币。然后哦，要怎样用？那天卖的底裤很好穿。新币买满300扣20新币，嗯，已经是很多了啊。嗯。因为我的东西已经是很便宜了哈、啊。然后马币是？600。马币600扣50。啊？洗头水有吗？啊，他们一直在许愿，没有。打上来先，你这个优惠到几时可以用？这个优惠哦是可以用到我们23号 ，OK， 我们22号会停直播，然后你们可以加单加到23号。可是如果可以的话，每一天都汇款。哇，我和家人都支持买你的产品， okay? 然后有人要老虎奶，有人要洗头水，有人讲那天买的底裤很好穿，有人讲要肥皂，然后有人跟我们问好，谢谢大家，你们的留言我都尽量赶。那个眼睛，因为现在那个包车一直跳，跳得很够力啊！我们的包车已经跑了大概多少？很多张一下、哦。OK， 然后哦，我先讲啊，我们今天是3点直播嘛，嗯，对不对？嗯、明天是19号到20几号啊？21号是7点晚上的直播，所以呢，你们19到21留守7点晚上的直播，22号，然后22号呢，我们做几点的呢？12点半。哇！为什么我们做这么早呢？10点半，我们要服务一下早起的客人。对，有些人和他们讲，你们做直播做到太晚了，我要睡觉，所以我10点半我陪你咯，你懂我10点半做直播，8点要起来。我本来想叫你8点做直播，早上。可以的，我在你家睡。等一下全部那个眼睛。你不要叫我来 office。OK， 所以啊，我先讲啊 ，M 七加一是50块马币的购物金，新加坡是 S 七加一。20块新币的购物金，那么呢，你马币你花费600，你就可以扣50；新币你花费300，你就可以扣20新币，明白吗 ？OK。好、哦，刚刚买了1000的货，今天刚收到货，谢谢你。哇， okay? 谢谢你。那个字幕挡了我们呐、啊。字幕挡了我们没有办法的我。没有啊，这样子啊，会挡到我们没？字幕会挡到我们没？挡到那个快留言了。哎，在那边那个字幕没有挡到我们的脸啊。OK。那个脸用大。那位 D and Wow D 还是 Wow 好像站啥去？卡布瓦皮他们那公公来爽困。跳舞、嗯，你们两个要跳舞，答谢我们这么一直在支持我们的观众。OK。跳舞跳舞。所以现在我们来第一个福利表现啊。跳舞先。跳舞跳舞要做衣服那种啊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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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多多啊！没有卖箱子，我这个箱子我懂，我这个箱子是拿来收东西的，我没有卖。是不是很好收？对，很好收。所以哦，以后你们要买哦，找那个dinosaur 妈买哈，是吧？哈，你真的、那个、好厉害了你。OK， so everybody 啊，你们 ready 的打 ready。我跟你们讲，刺眼睛的，明天7点你一定要准时进来。刺眼睛的，你们明天一定要准时进来，因为刺眼睛的明天重头戏7点。
Okay, why the hair looks weird, weird ah? 谁的 hair? D 的 hair 啊？什么？他的 hair 怎样？什么？蚕丝洗发水几十处，我跟你们讲，今天我们乱乱来，好不好 ？OK， 老娘 thanks to your Erom, my daughter super stressed during exam and no appetite to eat. Luckily, she is willing to take Erom and have it every morning, and I'm rest assured that she is taking sufficient nutrients daily. Thank you, Joanne. <Yeah! S 1> 他说我话恐屁啊 ，bad。哇 ，Erom Milk 真的是很好的一个产品。对，老娘为了这个产品啊。他牺牲了很多其他的产品。莹莹，很多人问你有看到我们吗？我们来支持你了。有，我看到你啊 ，BBD， 看到你那个今天啊，不，那个留言刚才跳很快。OK。明天不是说今天吗？我本来是要今天的，可是呢，因为哦，我们下午的直播，我打算明天晚上七点你准时进来，因为我们今天我的员工全部 off day。所以哦，明天他们就可以 OT， 他们要求我星期日要 off day， 所以我今天不敢出 very ten 哈，OK， 好不好？好，来啊，今天啊，好厉害哦你，我们准时啊，开始啊 ，before 我出福利表啊，首先，我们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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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的什么？哒哒哒哒哒哒。Everybody, wow, Vision, I want my cleanser. Happy Tang, 我已经讲了，不是重播，不是重播。我们现在用一个 app 哦，就是哦，让你们看到镜头更清楚，不要那种沙沙沙，那种一粒一粒的这样。OK， 所以呢 ，Everybody， 今天谁有喝过我的 Lemon Boost 的好评先刷起来，好吗？谁有喝过我们的 Lemon Boost 的好评先刷起来。真的，我现在不敢喝，等下我要去坐飞机。我跟你们讲，我怕等下我要找厕所。他好像空中飞人一样。等一下我才跟你们讲，等一下又要去哪里？现在谁有喝过我们的 Lemon Boost 的？刷起来！这一个 D and Wow 在曼谷一个月卖两万盒。对。OK， 现在啊已经去到两万盒了，马来西亚啦也是差不多两万盒。所以我跟你们讲，你们每一个人哦，如果哇，哎，这个好评很好，快读。喝了 Lemon Boost 有瘦了8 kg， 哇，好开心，而且帮助我深层睡眠，和我时常熬夜是便秘体质排得顺顺的，而且睡觉有变好，隔天起来是有精神活力。哇，这个 Keychain 用，我送你一个 Beauty Bag。哇 ，OK， 我跟你们讲。如果你们还没有喝过 Beauty 的 Lemon Boost， 你们今天每一个人一定要喝。今天我先 简单的讲解啊，还有谁啊打好评全部打上来。我们的 Lemon Boost 已经是人家每一个人每一天都会问我的，几时会出 Lemon Boost， 几时会出 Lemon Boost。今天 Lemon Boost 很多人会讲，哎，我喝了会瘦，我喝了会怎样怎样。最主要的是它不是瘦身产品。如果你们的肠胃哦，你们的肚腩哦是那种拱拱的，或者是你们的肚子哦每一次哦里面哦是咕咕咕那种声音哦是很不好的，或者是你们哦每一次吃很多油的东西，饮食习惯不好。有便秘问题的每一个人看清看楚。今天 Lemon Boost 里面有纯天然酵素，有 Morinaga Oleifera， 有 Tea Extract， 这些东西呢是帮我们去改善我们的肠胃健康。我先跟你们讲啊，我们的肠胃健康，各位朋友们，你们看我们的肠胃健康啊，很多人的 肠胃是这样的嘛，对不对？ OK， 我们的肠胃是我们三分之一身体的肠胃。那么呢，我们整个身体里面肠胃已经占有三分之一。你们吃的火锅，你们吃的巴古德，你们吃的那些了吗？拉萨这些油脂会全部粘在我们的肠胃上面。今天当你一粘在你们的肠胃上面过后呢，怎么办？你要排出来也排不出。那么呢，很多益生菌在你的肠胃旁边也生长不出来，导致到你们会有便秘，你们的肠胃健康也不够好。今天我们一喝 Lemon Boost 下去的时候，一喝下去它就直接帮我们解掉我们的油脂。油脂一解决出来了过后呢，我们的肠胃、哦、直接 erase 了，我们吸收的全部东西呢就会更加的顺畅。然后呢，我们的营养全部就会粘在我们的肠胃旁边，让我们疏通我们的肠胃，不让我们的肠胃阻塞。所以今天它会让到你们的肠胃变丝滑没有问题的，而且它还可以预防肠胃癌。
今天我们这个 Lemon Boost 孕妇不能喝，为什么呢？因为它有酵素精华。酵素呢，它会帮你的身体哦，你的肠胃里面的酸质啊，全部排出来。所以刚刚你开始喝的时候，你还可以瘦，为什么呢？因为它帮你去油，还有帮你去全部的毒素，你肠胃里面的毒素去了过后哦，你要喝足够的水，一天两升的水。当你一喝足够过后，你喝的感觉真的是百分百。因为为什么？这个东西你不用长期喝，你也不用依赖它。当你喝足60天到80天，看个人啊。OK， 有一些人喝三个月为一个疗程，清完你的肠胃了过后呢，你过后可以3天才喝一次。因为为什么？如果我们还继续吃油腻的话，这个东西真的是非常好。因为首先它可以帮你解腻，口感上它可以帮你解腻，你肠胃里面呢，你的肚子哦，从很拱可以变到平。所以我跟你们讲，无论是有做运动的人还是什么都好，各位每一个人他们有这样的身体还是什么，除了做 gym 都好，他们不是那种每一天喝 whey protein 啊，他们刚刚才吃了2盒那些了嘛，是啊。所以我跟你们讲， lemon 不是一定要喝的，而且我们 lemon 不是有哈拉认证的，懂吗？对。今天很多人要知道多少钱的打8号，我可以跟你们讲，你看全部人打上来的、啊、你看 Wendy 要讲什么，喝了第二天直接把肚子里面清完，很舒服，清洁，肚子变小，加上柠檬酵素精华，我感到帮助我美白，黑斑也减少了。哇哇，黑斑也可以减少啊？我不知道为什么黑斑会减少了。维他命 C 是吗？对，可是它里面有很深层的维他命 C。哦。泰国人哦是喝维他命 C 来美白的。哦。所以我跟你们讲啊 ，OK。My Guangzhou staff also not here yet. Don't know want to order for this round or not. Emily, please contact our customer service if they miss out your order because we already send out all. OK? 所以我跟你们讲，刚才那个 Wendy, 我送你一个 beauty bag. 今天要知道什么时候喝的话，如果你有高血糖的话，你可以早上 OK? 早上午餐后喝。如果呢你是普通哦，你可以晚餐后喝。你可以放冰喝，不要放热水喝。而且呢，它是好像 ice lemon tea 一样。我可以跟你们讲，好像这个是冷水哈。OK， 你可以倒这样多的水，然后呢，你可以开。当你开下去的时候呢，它会有很多气泡。我觉得太多水了嘞。没有关系 ，OK。等下补出来。那我跟你们讲啊，它有天然酵素。OK， 屁呀屁呀，长瘤了。OK， 你看。哦，看到吗？如果你慢慢搅的话，它还是有泡，可是呢，它不会这么快。然后哦，你可以哦，吃完晚餐过后就慢慢喝 ，OK？ 吃完晚餐过后就慢慢喝。那它现在开始成泡了，你懂吗？所以我跟你们讲，比如讲你们每一个人哦，身体啊很多油脂的，这一个是超级适合的 ，OK？ 如果有 CR 是饭前喝的 ，Lemon 不是晚上睡前喝的。你喝下去的时候，第一它解腻，而且里面有 Morinaga Oliveira， 对于你们三高喝也很好。OK， 好、huh? ，The only say depends on the company delivery. OK， I check for you now, Emily Young. OK， 喝完三个月的疗程，新的 batch 刚收到，哇，谢谢妹妹。OK， 我跟你们讲啊，为什么不可以进入888 Live More 看直播啊？我不知道哎，风俗生，你们可以 like 跟 unlike 嘛，然后你们重新追踪一下。今天、oh. 我可以跟你们讲。这一个口味很多人是越喝越要喝，越喝喝到越爽，越想要喝。所以哦，泰国人啊，你看哦，泰国人很喜欢喝柠檬茶的吗？对。他们每一次拿他们高糖的柠檬茶用这个来代替，这个呢是没有任何的糖分，这个是纯天然的水果糖分。所以哦，如果是你们有高血糖，或者是哦你们有糖尿病的，我建议你们早上饭后喝。可是如果糖尿病太严重了，就不建议喝了。因为水果糖分还是对糖尿病者有害的，明白吗 ？OK， 今天我跟你们讲，一盒有20条，我们这个也是有哈拉认证，而且啦，没有一个东西哦，排毒产品啊，这个是它不只是排毒产品哦，它是排你的清空你的肠胃里面，所以它不是一个排毒产品，让你有饱腹感，然后让你瘦的，这个东西是排完你的油脂。很多人刚刚开始第一个到第二个星期，一天会上3次大便。为什么呢？因为还排它的油出来，所以它排的便会水水或者是油油。This product made from Malaysia. Malaysia. OK. Malaysia. 所以今天我先跟你们讲啊，刚才你们哦拿了600块的啊不，你们拿了50块的 voucher 吗？600马币扣吗？新币买200扣20新币吗？不是、啊，买三。
买300扣20新币 OK。 现在啦 我先跟你们讲啊，今天 Lemon Boost 很多人哦有又有的扣 voucher 又有的免邮，爽不爽？爽爽啊。嗯，今天又想要全马全新加坡免邮，嗯，又想要可以扣 voucher， 嗯，还有 free gift 的全部刷一号，嗯，哇 ，everybody 哇第一标 lemon boost 就给你们够够力。我跟你们讲，你们几时买了都好，现在你再买你都不会后悔 ，everybody 真的，嗯，啊，几时过期啊？几时过期？我们这个是最新的货，2026年6月 ，OK， 各位啊 ，everybody 啊，很多一号了啊，今天我们 just promotion。我可以跟你们讲，这个月的都是一样啊 ，vegetarian can take can 纯植物的 ，OK。今天 everybody， 我知道哦，每一次你们都会想要有很好的 free gift，嗯，对不对？嗯，我接电话，帮我接电话 ，OK 啊。外面那有 grab 啊，你帮我 call 回 ，OK。我跟你们讲啊，今天啊。如果你们买 BUV， 我还有最后的80台，这一个可以 track 你们的 BMI， 还有 app 你可以 scan 看你们的 BMI， 你们身体的水分，看你们身体体内脂肪这一些，这一台 pharmacy 要卖差不多400块。是嘞，哎，你上网买这个不是普通的体重计哦，这个贵耶，这个 OK， 它还可以 check 你的体内脂肪，你看到吗？这个体重机是一个 premium 体重机 ，OK。所以我跟你们讲啊，今天我们如果你们有买 Lemon Boost， 我们送这一个，好不好？还有 voucher 怎么样送呢？你们如果马来西亚 voucher 打 M7+1， 新加坡打 S7+1， OK， 只可以加一，明白吗？今天我跟你们讲，通常如果是400块的 free gift， 你们应该要买很多盒才会拿到，对不对？对的。可是今天，今天给多少 ？Everybody。Yes, baby. 一盒268给你 Ori price 来买，才来送也是不好嘛，对不对？对。今天买一盒，买两盒，嗯，买三盒，买三盒，我就送你一台。哇！是不是很值得？哇！这一次的 free gift 是不是？买三盒送一台。这次的 free gift 是不是很够力？比起之前都来得够力，对吗？对啊，之前你送那种旅游包啊，那种几块钱的东西。这一次我跟你们讲，所以我们这个是限量啊。我们上一次已经送了100多台，我现在还有最后80台吧。小孩14岁能喝吗？14岁的话呢，一个星期喝一次就好了。OK， 我跟你们讲啊，今天啊，我们三盒如果是268一盒的话，是马币804嘛，对不对？可是今天我们的 code 来，今天我们的 code 大家听清楚啊。今天我们的 code 马来西亚是 A01， 新加坡是 S01， 只要你买三盒再送你体重机， OK， 听清楚了，今天三盒，对，这个价钱，三盒的价格，三盒吃喝60天 ，Yes， 两个月，然后还给你一个。这个你可以 scan 在你的，不用加二啊，加一套就够了，对，每加一套就送一台。啊，我加两套送两台啊！对，加两套送两台。哇哇！所以我跟你们讲，这个真的是很值得。一套就是60条，就是喝两个月啊。Yes。来多少钱？今天啊，来三盒，再送你一个体重机，全马全新加坡免邮，马币504，新加坡108。168 ，sorry， 不是108。168。今天你们要的，你们 A01 或是 S01 自己加起来。邮费嘞？哇！我们这些是现货啊，今天你买这一标，邮费都不用给。哇！邮费都不用给，老娘你算了啊！这个是 ready stock 啊 ，ready stock， OK。我可以跟你们讲，如果顾客每一个人瘦8公斤、10公斤、13公斤的话，这一个如果你们身体肠胃里面是很拱很硬的，你们一定要喝。因为什么？你们看到我的改变的话，你们就知道我第一个东西就是从 Lemon Boost 开始的。是的。当你的肠胃排完毒了过后，你再吃其他东西，你的身体才会有那个效应。所以你怎样都好，要从 Lemon Boost 开始，明白吗？还有最近，哇，你们跟王雷买了很多榴莲，OK？ 我跟你们讲，最近很多顾客都来问我，哎，为什么我变胖啊？为什么我这个我喝了没有效？不是没有效，是你们榴莲喝到太够力。太够力。你要知道，你吃一碗，你吃3粒榴莲，等于你吃4碗饭。
榴莲的糖分是11倍高的，而且榴莲全部会堆积在你的肠胃里面，所以呢，你们一定要一边喝吃榴莲，一边喝它，要不然呢，你们要吃了 CR 才吃榴莲，这个不是开玩笑。最近榴莲季节，很多人都是在这个季节里面肥了4公斤，肥了过后又到新年了，所以我跟你们讲，身体一定要照顾好，好不好？好。OK， 所以我跟你们讲啊，如果你们要的，你们现在立刻加。OK， 这一个体重机是价值外面啊差不多400块，因为我先跟你们讲，这个你看啊，它里面就是有的 check， 你看到吗？你的 water 啊，你的 fat content 啊 ，muscle mass 啊 ，visceral fat 啊。Calories, BMI, bone composition. 所以我跟你们讲 ，connect to mobile app to view. 所以这个呢，不是普通的称你多少 kilo 不了，是你身体里面的全部内脂肪你都可以 check 到完，然后你就可以知道你的身体要怎样去调理。是的。所以如果你们要的，你们快快加，现在你们要下单打扣下单，马来西亚 A01。新加坡 S01， 然后 OK 还没有收到令，你等我们关标过后啊，关标不是关播啊，关标这一标过后，等一下你就可以收到。我们这个只出80套哦，现在因为我们只有80台送啊，称剩下80个，对，我们称只剩下80个，所以我们只可以出最后的80套。OK， 没有上他有人讲比上次送一盒划算，没有啦，送一盒才这一盒才多少钱？这个称你去外面买300-400块的。对啦，你这个秤哦，秤啊300-400块才买得到。对对，快大快大，马来西亚 A01， 新加坡 S01， 而且包邮啊，都可以啊，东马也包啊，东马也包，哎呦喂呀、你看到购物车需要给邮费的不用给，全部都包到完。就是我们今天的直播到22号。23号 ，OK， 你们的东西买都免邮，如果你有下这一标的话，对 ，OK， 看到有人加二了，加二了就送你两个秤啊，对，老娘说了啊，不可以直接口服啊，这个一定要泡水啊 ，OK，、这个一定要泡水，不可以直接口服啊，所以呢，你可以晚上晚餐后直接喝，或者是睡觉前喝，不要放热水 ，OK， 我可以跟你们讲，现在。Sorry， 我们已经是90套了。对，我们只会开多最后10套，谁没有买到的 ，Sorry 啊，因为我们只会大概100套，100套卖完我们就下一标了。对，因为为什么呢？我们的体称机只有80台，80台一送完了就 Sorry everybody 啊。所以如果你们要的，现在我们倒数5秒，5、4、3、2、1。老娘，你懂我在杭州的时候，在韩国的时候多么想念你吗？怎么？啊，因为我很累了在那边。我都讲了，我要去帮你做代理代主播。OK， 你叫你叫王雷带你去也吗？不要不要，我们帮你啊，带你去。等下太不容易了。等下做好。做好他又没有赞我，有他有赞，他有赞。做不好，等下鸟，我不要，我不要。他最近比较好了，我们没有做得很好的时候，他也会觉得 OK， 已经达标了，我的老板变了咯，越变越好了。OK OK， 来 ，everybody， 哈 ，How to use？ 准备好啊 ？Why my card have shipping fee？ 你要自己就是 ignore the shipping fee and pay。OK， take one packet before after food after your dinner。Only one day, one packet. Okay, 168 jasmine is 3 boxes plus free you one body weighing machine. Okay, 来接下来啊 ，everybody 啊，今天，我先跟你们讲，很多人一直问我这个东西，我今天啊，我还不懂我要出什么，你懂吗？那因为今天下午直播啊，我是乱来的。Okay， 今天下午直播我是乱来的。Today you will sell Vida Glow. Vida Glow you can contact Wendy 啊 ，at least. Okay， 今天准备好你们的手指，准备好啊。我们的 wet tissue 还有货吗？Okay， 你准备 wet tissue 一下。Yeah. 很多人一直等 collagen 哈、yeah. ，来，今天 before that 啊，我先出这一个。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上一期我没有出过的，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已经断货了3个月。为什么那么久啊？因为哦，我们要用老虎奶的萃取洗别多。今天谁有用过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很多人一直问我有没有 Body Lotion， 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今天终于要来了。OK， 如果你们等很久了的，这个很好。为什么呢？我可以跟你们讲，如果小孩子有 eczema， 或者是你们的身体哦有黑斑的话，这一个
它不是一个美白 lotion， but 呢，它是去保护你们的皮肤底层的。所以呢，这个哦，它是一边去抗氧化你的皮肤，让你的身体不出黑斑，听清楚啊。这个 lotion 呢，是让你身体不出黑斑，小孩子也可以擦。老虎奶抗氧化，而且它可以消里面的黑色素。所以我们的老虎奶 lotion 首先它是保湿12个小时，而且它不油它不黏。OK， 如果皮肤不好的人可以用这个 lotion， 因为它不油不黏，然后呢它是立刻马上清爽吸收下去的。所以皮肤敏感、皮肤不适合、皮肤痒的人，这一个一定很好。Berry Tan 晚上7点，明天。OK， 加去 Fatima capsule 等一下。After taking supplement, must wait for how long? Then can take lemon boost? Will it dilute the supplement? No, it won't. OK, can use on face. 我们跟你们讲 ，face 呢一定是要用 serum 或者是 cream 这一些的。Body lotion 是 for body。所以我们的老虎奶呢，吃眼睛，明天晚上7点。OK， 听清楚啊。Nikkei Tiger Milk have offer? Yes。我跟你们讲，这一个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小孩子 baby 谁都可以用。比如讲你们的皮肤时常有癣，皮肤什么问题的，这一个它是保养你的皮肤，而且呢它是吸收养分进去。你看老虎奶它可以保肺保身体，就是因为它高抗氧化在你的身体里面旋转。那么在我们的皮肤上面，老虎奶的话呢，它下去了，比如讲我们皮肤时常有鸡皮鸡皮的哦，你用它了过后呢，你的皮肤哦会保湿到很好，而且 for 小孩子非常好。因为为什么很多 lotion 你擦了它是浮在皮肤上面的，这个呢它是直接吸进去的，看到吗？我一擦了它是直接吸收的。所以很多外面的 lotion 哦，它不是直接外面吸收的，你懂吗？很多外面的 lotion 呢，你外面上面一层还是黏黏，然后很难吸收，而且这个呢是你一放了冰冰凉凉，所以皮肤病的人非常适合。今天我们这个 lotion， yes， baby also can use， 因为它这个是 pure tiger milk lotion 啊， baby also can use 啊。明天可以看直播下单吗？可以。 It will not be stickyIt will not be sticky。 今天我跟你们讲，一支 150ml 几时过期呢？我们呢是2026年过期哈。 OK， 今天谁想要我很久没有出的老虎奶 lotion 给一个大福利的，谁想要的刷二号上来。我们一支 Tiger Milk lotion 以前都是卖59块。 OK， code for lemon boost Singapore is S01+1， Malaysia is A01+1。 今天谁要的二号，我看多不多。我可以跟你们讲啊，如果你们今天有事了的，你们一定会跟我讲，哇，老娘西北好，真的。二号，快点帮我刷起来，我的老虎奶 lotion 啊，已经是哦3个月哦，3-4个月，很多人都没有看过了，甚至每一次 Yvonne 自己卖啊，一场直播他都可以卖整百两百支的。哦。我以前我一个人是卖1000支的。哦。然后哦，我以前就是给 Yvonne 去卖，然后我就没有什么卖，很多人就以为哦，我们没有出产 Tiger Milk lotion 了。可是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有谁用到的，每一根都会讲好用的，尤其是皮肤不好的人，懒惰擦 lotion 的人擦了一定见效。 OK， 各位朋友们啊，今天我们的 Tiger Milk lotion 啊，一支59块吗？两支是多少钱啊？59，两支是108，两支是118。118 118 OK， 两支是118。118。今天 everybody，我先跟你们讲啊，今天呢、啊，如果你们要 try 啊，两支啊，因为我数量很有限啊，来，各位，两支，30，不要发梦咧，第一天你就发梦了，没有没有 ，OK 来，今天，没有，啊，对对对对对，你们要的话，两支118吗？今天两支来，马来西亚 A02， 新加坡 S02， 69.9新币24。哇，69.9！纯老虎奶 lotion 啊，一支几 gram？ 一支150ml。150。纯老虎奶 lotion。你们吃过我的老虎奶？我们全部都是用老虎奶提取物去做成这个lotion 的，我不是跟你开玩笑。两支，这个是两支的价格，你加一就有拿到两支。你们要 try 的，快快 try！你们谁要 try 的这个一定要立刻马上加，不是跟你开玩笑。而且我挤给你们看啊，它不是浓缩的哦，我挤给你们看，水状了，我挤给你们看，那个开了，对，
它是水状，可是哦，你看，你看到吗？你看到吗？它是很水的，把它水到哦，比如讲啊，你出国还是哪里，它是足够可以保湿的。为什么呢？因为你看，就算谁的皮肤，今天我擦猛男的皮肤也好，我擦莹莹的皮肤也好，它是立刻马上吸收下去的，你懂吗？无论谁的皮肤，你的毛孔粗大，你毛孔什么问题都好，谁的皮肤都是可以立刻马上吸收下去的。立刻马上吸收，无论你的皮肤有毛还是什么，这一个你小孩子谁都好都一定要用，因为这一个我跟你们讲超级无敌推荐，而且你一擦下去是立刻马上冰冰凉凉的那一种，因为老虎奶它可以帮助你的皮肤凉爽，而且凉爽了过后呢，它清空你的毛孔了过后，你整个毛孔会被抗氧化，所以哦，这个东西哦也可以导致到你的皮肤老人斑慢一点起来，然后呢也可以矫正回你的皮肤营养，明白吗？这个我们真的超久没有卖耶，对，我记得上一次我们卖哦，还是旧的包装哦。Yes， 是在博士那边卖耶。对，嗯，很久了，很久了咯，那个是去年的事情了哦。所以我跟你们讲，老虎奶 lotion 你们要抢，一定要抢，这个效果真的是很好。而且这一个啊，我们手上现在也没有很多货。老虎奶哦，很多人皮肤一敏感的时候用它的时候，就会看到很好的效果。尤其是如果你脚脱皮啊，这些你用这个老虎奶 lotion， 你就会站不停了的。OK， 所以谁要下单的立刻马上啊！我们最后的30组来了，最后了哈，要密友了。Singapore S02， 你加一，你可以两只， yeah, 两只， yeah. 哪两只？两只，一样。加一，对，他们平时两。狮子啊，他要抢我们的位置。很好用。来 ，Lemon Boost 刚刚出了啊 ，Lemon Boost 的 code 是马来西亚 A01， 新加坡 S01。要 Lemon Boost 的。Expire 2026。哇，有脑了。对，有脑了哈，第二第二个哇，长脑了哈，第。开发，马来西亚朋友 A02，你加一加四加三都可以啊。呀，马来西亚朋友 S02，Lemon Boost Gastric can take or not? Lemon Boost 哦，如果你 Gastric 的话呢，你很严重的话呢，你一定要吃马努干哈尼调理先啊。OK， 明白吗？所以 everybody， Lemon Boost offer 出了马来西亚 A01， 新加坡 S01。OK， 三盒马币504，新币168，然后呢会再送你一个体证机，然后全马全新加坡免邮。啊哇 ！OK， 所以我们倒数完了啊，5秒，5、4、3、2、1。OK， 老娘七周年啦、啊，去到完了，你们有要什么，你们最好是快赶快许愿给他看到啊，对，给他看到啊，你们就有机会拿到非常优惠的价钱。我敢跟你们讲啦，老虎奶。他去跑的吗？老虎奶 ，Very Tan， 明天你们一定要准备好 ，OK？ 嗯，好，明天一定要准备好啊。嗯，来，我们的 Lemon Boost is made in Malaysia。OK， 你要的 collagen， please go and message Wendy， Brenda， message Wendy。你们买过 BW collagen 的，去 message Wendy， OK？、嗯、来啊，我跟你们讲，今天这个东西呢，可能。我没有在很多大厂的直播介绍过，对。可是哦，我相信这个东西，现在看着直播的人，你们可以给我知道你们全部几岁吗？38。你们留言一下，38、48、58，全部每一个人帮我打上来，你们现在是几岁？因为这个东西很重要，我真的是希望今天这一个，这一个是我今天很想要下午的顾客们可以真的是听一听我今天所要讲的东西。这一个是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 ，OK？ 今天有卖老虎奶吗？老虎奶明天晚上，明天晚上补眼睛老虎奶为重点 ，OK？、嗯、明天补眼睛，请问是免邮费吗？如果你买 Lemon Boost 就免邮 ，OK？ 买 Lemon Boost 就免邮啊。34岁、60岁、53岁、63岁、54岁、47、53、40 ，OK？还有嘛？还有几岁嘛？快点互动一下 ，everybody！ 来来来来来来，不敢有人写，不敢写出来，不要这样啦！哎呦，年龄只是一个数字而已，年龄只是一个数字，不要焦虑。我们的身体，如果你没有好好的保养，那么年龄就不只是一个数字。
年龄就会造成 reflect on 你的身体是双倍的东西。所以为什么今天这个东西我一定要跟你们讲，林水清有70岁吗？林水清的照片很年轻不了。林水清有照片啊？没有，我有看过林水清的照片。是吗？对，70岁。有一些人的70岁根本不够睡啊。好，我女儿啦，不够睡，6岁吧。OK， 我先跟你们讲啊，就算今天我要用到你的女儿一下，雨林来。来，来 ，OK， 我今天很想要跟你们，我很想要跟你们讲这个东西啊。来，站这里，站这里，很重哦。站，你不可以看。OK， 依琳站这，站起来，站。OK， 哎呦哎呦，来，你站后面，站后面啊，这样子站。OK， 我跟你们讲啊，很多人的脚 ，OK， 很多人的脚，无论几岁都好，我们大人小孩子都好，这一些东西是我们从小就累积的。你那天是不是讲你脚冷冷？有吗？我跟你们讲，很多人哦，有时候哦，你们 feel 到你们啊脚没有力啊，这一些不是因为你们没有补 calcium， 你要记住这一点哦，不是因为你们没有补 calcium。今天无论是小孩子在发育当中的，或者是大人，或者是老人家，这一个东西你们一定要听清清楚。因为什么呢？很多人不知道，其实我们的骨 ，OK， 比如讲我们的骨头啊，骨头外面包围的是什么东西？骨头外面包围的是 muscle。OK， 今天就算好像 OK， 依琳下来，我抱不到。来，OK， 来啊！今天除了是小孩子的脚，我们大人的手 ，OK， 我们大人的 muscle 这一些，你要知道 muscle 里面包围的是什么？骨头。那么为什么每一个人的 muscle 有一些人你看好像他们有做 gym 的，他们的 muscle 是紧的，可是好像 D 现在还要接近40岁，我可以跟你们讲，如果他的 muscle 过后当他老化的时候，他除了没有去做 exercise， 或者是他的身体衰弱过度，他的 muscle 也会松弛。还有一些是什么呢？好像我跟莹莹这种，我们的 muscle 呢算是软的，而且我们的脂肪掺在我们的 muscle 里面，我们每一次会脚没有力，或者是我们的整个身体呢会软趴趴，或者是我们整个肚腩全部的 muscle 会松弛。今天经过瘦身的，或者是老人家，或者是小孩子，或者是孕妇都好，我跟你们讲，很多人的 muscle 是没有被照顾好。今天你们的 muscle， 你要知道我们的骨头啊，我再跟你们讲清楚哦，我们的骨头这样子一只OK， 连接下另外一只我们的骨头，我们旁边就是好像一个鼻窿这样，然后呢，我们的手这一个这里是一个关节，对不对？外面这些都是我们的 muscle。今天你的 muscle 一松弛，你就会有什么 muscle 萎缩症。今天你的 muscle 一松弛，老人家 muscle 一松弛，你看很多老人家，如果你没有走路或者是走路不方便了过后呢，你们的脚会直接收收收收收到哦，整个脚没有 muscle 的时候是站不到的。比如讲我们如果中风了的人，为什么他中风一年他没有动的时候，他整个脚哦是直接两个骨头这样？因为他的 muscle 已经死去。你要知道 muscle 是需要去做运动的。我们每一天走路，如果我们每一天没有走上2000步的话，我们的 muscle 我们的脚是在收缩的。我们最快收缩的是哪里呢？我们的脚。我们的脚收缩完了就到哪里呢？我们的大腿。我今天开一个名媛给你们看啊，我开一个名媛给你们看。名媛啊，我跟你们讲，有多少钱都没有用。为什么呢？他带着这个身体他出国，你知道有几难吗？我给你们看啊，来，我给你们看他的脚 OK。 今天很多人不知道什么是叫做 muscle 萎缩，你们可以看到他的脚，你看到他的脚吗？他的脚就是已经是没有 muscle 之下走路也走不到，因为没有骨头去支撑。所以很多老人家还是什么的时候，当他走路的时候，他会很容易跌倒，或者是很多人走路的时候他们会不小心扭到脚，就是因为 muscle 已经开始收缩。可是呢，很多人不知道，而且呢，当每一次你们 muscle 收缩的时候，你们只会觉得怎么我这样容易抽筋啊，怎么我脚没有力啊，其实哦，他们一直以为他们骨头痛，但其实是骨你们的 muscle 肌肉痛，肌肉痛。很多人不知道肌肉，你如果每一天去按摩，你可以维持你的肌肉健康的，可是你一天要按摩3个小时，因为什么？它要激发回你的 muscle。 就算你们洗肾的人，洗肾了过后整个人是没有力的，你们在躺住的时候你们的 muscle 也是在萎缩着。
所以今天我可以跟你们讲，外面老人家你们去看医生的都，他们会叫你喝牛奶粉，为什么呢？因为牛奶粉里面有一个成分是可以激活你的 muscle， 让你的 muscle 变成 booster 去 restore， 然后让你的 muscle 变强壮。可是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这样，因为为什么？牛奶粉太过有营养的时候，你会一直变胖。嗯，而且牛奶粉营养过多，有一些糖尿病者是不适合喝的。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这个 Amaze Life 的 HMB Muscle Strength and Restore Plus。今天这个东西呢，还有维他命 C， 还有 calcium。那么这个东西我可以跟你们讲，很多人如果你脚没有力，你信我，这个东西啊，如果没有效，我敢退款给你。哦，因为为什么？我很少这样子讲的，可是我对这个产品很有把握。无论你58岁、你48岁、你34岁都好，你都要开始补，尤其是穿高跟鞋的。老人家每一次哦走路没有力，大多数95%都是因为 muscle。因为你骨头裂那些你是要等你跌倒，你 calcium 少了以后，你最好最外面最主要的保护层还是你的 muscle。 所以为什么 muscle 你一定要保健好。今天这个东西我给你们看啊，今天这个 muscle 的、啊、无论比如讲他们去做 gym 的，去做 gym 之前你们倒来喝，或者是、哦、你们每一天早上出门做工去 MRT 之前你们倒出来，这样子放在水一边走路一边喝。今天呢它就是这样子，看到吗？它就是这样子，它今天帮你分解了，它是柠檬味，而且呢它是满满的 HMB， 你喝了一瓶这样子相等于你喝了4杯牛奶哦。可是你没有牛奶的肥胖、嗯、你没有牛奶的脂肪在里面，你只是纯的你的 muscle booster， 你的 muscle booster。 今天你的 muscle booster 一 boost 了过后呢，你整个 muscle 全部哦，它会维持你全身。而且比如讲你的肚子，你们很多人、啊、是肚皮松松了，或者是我们有蝴蝶袖那一种，这一种你喝了它可以帮你雕刻回塑形你的 muscle。 因为为什么？它是 restore 回你的 muscle strength。 很多我们的 muscle 是给我们的脂肪去伤害了，今天它可以促进回我们的 muscle 健康。所以你看啊，好像上次王雷啊、嗯、在韩国不是跑到跌倒了吗？对，这一种、啊、是 muscle 老化的一个问题来的。不是讲他什么，有时候人啊无端端踩空，也是因为你的 muscle 没有力，你的 muscle 你才会踩空的，你懂吗？踩空不是讲你骨头没有 calcium， 不是，踩空是当你的 muscle 支撑不到你的骨头，那一种才叫踩空，那一种才会跌倒。所以为什么老人家一跌倒手尾很长，然后他的骨头就会裂，很容易裂的原因就是这样，你懂吗？而且好像啊，我们讲无论几岁的人都一定要喝，因为你一天只需要一条，你就相当于喝4杯牛奶。很多人都喝牛奶喝不下去的。好喝吗？你懂我觉得它很像什么吗？ 100 plus 啊，没有气，有它有点气，它还是有气。而且这个是零糖零脂肪，好喝。阿妮娜，她平均干体碳金呢？像100。你的肝子低吗？哇，晶晶，夹，晶晶，真的，你不要喝那么多水啊，一点点水就好了，真的。它是好的，嗯，可以放冰吗？可以放冰啊，真的。真的吗？这个东西我可以跟你们讲，100%guarantee， 你无论几岁都好， not warm water 啊。通常 drink how long to see effect？ 我跟你们讲，如果你们角色很时常没有力的，你喝了大概一个15天，你都会 feel 到你的 muscle 不一样。真的，你喝一个15天，你都会 feel 到你的 muscle 不一样，我没有开玩笑的。而且 you don't mix with warm water， just normal temperature or cold water is fine。所以为什么我跟你们讲，今天这个 Muscle Strength and Restore， 而且它里面还有维他命 C 跟维他命 B Complex， 你喝了你精神也是很好，你会发现到你整个人、哦、会很轻松，你懂吗？所以今天这个我跟你们讲，你们一定要 try， 它一盒里面、哦、是有15条，15条乘4杯，乘4杯牛奶就是60杯了嘞，15条就是60杯牛奶，你知道60杯牛奶是要3罐牛奶才可以冲得出来的。那你喝得下？对，喝不下。我跟你们讲，这一个无论你买给你老人家，你买给你老公还是谁都好，只要你们是每一天都有走路的，你要知道我们的最年轻是25岁开始，我们就会有 muscle 疏松症，肌肉萎缩。然后当我们35岁，我们就会开始有 muscle 萎缩症。这一个是100个人里面99个人都会面临的，因为其中一个人是什么？每一天从早上都在运动到晚上，那一个是 athlete。如果你不是李子嘉，如果你不是李宗伟，我跟你们讲，你们每一个人都要喝。
因为什么？就算他们去 gym， 他们也是一天去一个小时，然后其他时间是躺在家里。你一躺的时候，你的 muscle 没有行动，你的 muscle 就是在萎缩，因为跟着我们的年龄在增长，啊，明白吗？而且我跟你们讲，今天呢、啊，你可以看到这里哦，它是没有 sugar 没有 fat 的，看到吗？它是没有 sugar 没有 fat 的，所以这个东西你喝下去，我敢跟你们讲，你们喝了15天。很多人哦，脚没有力，你测量你们的老人家会跟你讲了，我脚比较有力，真的。15天里面，水要多少？比如讲你的水啊，150ml 就够了的。还有，如果你们的，比如讲孕妇刚刚生孩子，剖腹产三天没有下来走路 ，OK， 在床上 ，please 每一天给他喝，这样子他的 muscle 就不会萎缩。中风的人一定要喝 ，drink before food or after， no problem， as long as in the morning will be fine。都可以。对。今天我跟你们讲，一盒15条，谁想要知道价格的打四号看一下。本来这一个啊，这一个的 offer 价已经没有了的，谁想要的打四号先。因为这个东西我不常在直播前面介绍，因为我是觉得很多人不知道 muscle 的问题，可是最近真的是越来越多人有 muscle 疏松跟萎缩症。比如讲很多、哦、年轻的小孩子啊，18岁哦，他们去打羽毛球啊，打篮球啊，他们会发觉到没错，脚抽筋或者是拉到筋或拉到根，其实全部都是关于到你的 muscle 的。你要知道你的 muscle 维持的里面骨头旁边是根，所以你的 muscle 一定要照顾好，你懂吗？OK， before meal anytime， before meal or after meal in the morning also no problem。 OK， OK， 有气有气啊，注意啊，真的有气的、啊、有一点气的。OK，、所以我跟你们讲，这一个呢，你男人女人都好，这一个一定要喝。One day just once a share enough， 除非呢，他们是那个脚，好像我刚才给你看的，只剩下骨头的 ，then one day do a share。因为什么？他需要 boost up， 他需要 boost up 他的 muscle。But 通常我们正常人一天一条就够了。一天一条就够了。我敢跟你们讲啊，你们喝了过后，你们会 feel 到你们的 muscle 会更加 firm up 的，你们会 feel 到你们的 muscle 更加 firm up 的，你懂吗？今天介绍上运吗？有 ，OK。那老娘 my mother in law 91 years old has hurt her feet leg previously, now she cannot walk cause it's weak. Can she consume this? Yes, but 她同时间一定要喝牛奶，因为她已经是91岁，我没有骗你的，因为91岁了过后，吸取的营养可能不够多了，91岁了，那么你一定要配着牛奶粉再加 HMB 给她喝。明白吗？胃疼的人可以喝吗？没有问题，你早餐后喝它就可以了。OK， 今天很多人打四号了，我跟你们讲啊，今天啊，这个东西是要疗程的。坦白跟你们讲，你如果你喝15天，你看到效果，你不继续喝，你的 muscle 没有在增长。今天我们要喝的是达到我们的 muscle 有效果去增长，到我们的 muscle 会去开花，会去有效果，而不是你喝到你感觉到好，然后我没有货了。你懂吗？因为什么？我先分析给你听啊。我们一罐外面的牛奶，老人家牛奶啦，我们算了139块一罐，这样便宜吗？offer 的话啦 ，Yes， this is HMB Cherry Apple。OK， 我们如果一盒是三罐牛奶粉的话，139×3是多少钱？那边，417。OK， 417。那么我跟你们讲，今天417嘛，比如讲啦，我给你三盒的话啦 ，OK， 417×3又是多少钱？1250亿。我跟你们讲，你们不要小看哦，人家老人家喝牛奶粉就是这样子花钱的，真的真的真的，那个钱是花不停的。是买了9盒，昨天刚收到货，今天喝了很好喝，你看妹姐都讲好喝、哦、妹姐就是长期跳舞的、所以哦，比如讲你们每一次去Lion Dance、爬山那些更加要喝，因为 muscle 很重要， muscle 就是保护我们身体的，你懂吗？今天来我跟你们讲啊，今天啊 everybody， 如果你相信我的话啦 ，OK， 你相信我的话，你可以拿一 set 或者是两 set。我今天这个 confirm 有亏本，因为还有你们的购物金，你们可以扣。哦，对哦。OK， 你们不要忘记啊，你们那个购物金你们扣了真的是很够力。600扣10哦。对，然后300新加坡300扣20啊。Yes， 今天我跟你们讲啊，各位朋友们啊，318 ，OK， 318，然后新币是106。听清楚啊，拿多少盒？拿多少盒噻？刚才你看啊，如果是一盒，如果一盒相等于三罐牛奶是417嘛，对不对？我现在才卖你318，是拿到三盒噻，助理。对。这个是拿到三盒，旅行箱还会卖吗？会。OK， 318，新币106。今天你要加一的话，你拿三盒，你是喝45天。
可是我跟你们讲，我们的 muscle 你一定要喝90天 muscle vegetarian 都可以喝，纯植物的。你要喝的话，如果你跟你老公的话，你可以一人买一 set 去 try 先45天，因为45天是最少一定可以看到的。我可以跟你们讲，这一个你318你拿到 3 boxes 啊， OK， 这个也是 3 boxes， 3盒3盒啊，3盒3盒 OK， 你加一你就拿到三盒，一盒才100多块，对，新币才一。Yes， three box for $106， three box is 318马币。三盒。这个我跟你们讲，我真的是隆重跟你们讲，你们一定要买。啊。如果你们现在买一盒，买一套给你自己，买一套给你妈妈的，你们现在加二，要加二，快点加。这个东西 HMB， 我可以跟你们讲，还有很多人还没有试的，这个你一定要试。这个东西不是喝来美，不是喝来什么，这个东西喝了，你以后跌倒，你手尾不会长。我先跟你们讲，打加三是拿到九盒哎，对，sorry， 打加三拿到九盒，不要不要不要，你今天不要打加三，你要么你打加二或是打加四，因为为什么呢？来，我今天画一个东西给你们看啊 ，OK 啊，今天你们加一。是三盒吗？嗯，对不对？嗯。加二是6盒，对不对？对。今天你们加二的，我再 free 你们3盒。打加二拿9盒，所以你打加一拿3盒，打加二拿9盒。9盒，对。你加二直接拿9盒。哇！所以刚才打加三的可以改单了。对，我这个免邮不到给你们啊，我免邮不到给你们，太便宜了吧，因为你加二我还 free 你多3盒。我想跟你们表达的是，今天这一个你怎样喝都好，都便宜过你喝牛奶，真的嘞。哇，而且这个 for 你的 muscle 真的是你 pure， 你可以看到那个效果。318马币有3盒，新币106有3盒，你加二的话你拿到9盒。所以我跟你讲，你9盒你除起来1盒70多块，我没有的免邮了的，因为我又给购物金，然后你加二我又再额外 free 3盒。所以我跟你们讲，你今天只要你的孩子16岁以上的，你都可以开始喝，因为16岁他都在发育。脚筋的话呢，那一个呢是你要吃阿多干 OK， 脚筋跟你要吃阿多干跟 knee care， 可是 muscle 一定要保养，因为 muscle 就是你的骨头的肌肉。我跟你讲，我向你保证，如果老人家你喝了90天啊，90天过后他跌倒，如果他跌倒的话，他跌在他的 muscle 上面，他的骨头不会裂，因为他的 muscle 是他最好的保护层。嗯 ，three box， one box got 15 sachets， 15 sachets is for 15 days， three boxes is 45 days。OK， three boxes is 45 days。那么 you plus two， you get 9 boxes， so it's almost a 3 months consumption。OK， it's a 3 months consumption。所以如果你们要买的啊，我跟你们讲啊，九盒是最划算的。你们要的，你们现在加二。这一个我坦白跟你们讲，真的是非常的值得，真的。OK， 平时都没有出这样便宜，任何人都可以喝吗？任何人都可以喝，因为这个连糖尿病、洗肾者全部都可以喝，因为 muscle 是全部人都需要保养的。洗肾的 muscle 流很多的，对，他们一直因为当他们洗哦，他们 protein 过多嘛，他们洗出来的时候 ，muscle 全部营养都会被它洗出来的，所以这个你不用放很多水，你放一点点水，你滚下去就可以了的。所以这个拿来保养 muscle 是非常好。还有，如果我们怀孕，我们怀着另外一个孩子，对不对？嗯、我跟你们讲，我们的 muscle 会直接更加松弛，你会发现到哦，很多孕妇脚会抽。抽筋啊，或者是脚没有力，走一下脚会喘，这些都是 muscle 的起因。这一个你一定要喝来保护，我不是开玩笑，我敢跟你们讲 muscle 保养这一个真的是很好。肌肉少了很容易跌倒伤到筋，对，而且伤到筋骨头裂，手尾就长，你懂吗？所以为什么这一个你们一定要买，男人女人都好啊 please。 比如讲你老公是驾 Grab 的，你老公是做 delivery 的，你更加要给他喝，因为他长期没有什么走路，他就坐在车那边，然后一直踩那个东西，不算是运动，你懂吗？肌肉会萎缩啊。对，所以这个你们要买的赶紧去来、啊、OK， 谁要买的赶紧去。 A03 是 Malaysia 的 code 啊， S03 是新加坡的 code 啊。对 Eromil、今天没有出 Eromil 啊，打 A03 老娘三百118 3 box 啊，一盒有15包，三 box，
Singapore S08 160 什么 S08 S03 你加二你可以拿九告九 Yes, it's lemon flavor 啊、对 Can build up your muscle and restore your muscle strength 对加一三包加二六包手拍手拍那个挖还在那边算奶包你喝好了吗那个很强是手拍是人是蛮是鱼诶是哎是鱼诶对你可以喝是鱼诶15天4个月半啊对如果你加二你们一个人可以喝4个月半如果你加二的话你可以给3个人喝45天对3个人喝45天来马来西亚朋友 A03 新加坡朋友 S03 多多支持对你是很好喝什么味道啊味道What flavor? 味道 Lemon 好像100号这样啊 Lemon 对呀生日快乐啊 Corina Caroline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20Caroline. Happy birthday, Caroline. 不可以站太久，可以喝吗？不可以站太久的，一定要喝。对，我等一下就飞了，等一下我就飞了，但是我明天又飞来了耶。明天7点你还是会看到影。OK。哎呀，静静而已啦，有几远？我跟你们讲啊，现在这个还有最后6set啊。几时会送货？我们23号一结完单开始发，你们单号过后呢，我们就会开始出货了。OK， 所以 Yes 318 is 3 boxes。A 2牛奶还没有有啊？还没有啊。S01 可以拿几盒 ？S01 加一可以拿3盒 ，Jenny。OK， 所以你们要的318是3盒啊。所以你们要加的马来西亚是 A03 加一，你就会拿到3盒。S03 加一106新币，你拿到3盒。可是如果你加二的话，你们每一个人拿9盒 ，understand？ OK， 所以谁要加的 ，please faster 啊！我们倒数5秒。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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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不要看那么久，给我看一下有电话吗？来，最后5秒。5、4、3、2、1。OK， Nexi。我们 next， 我们来一个福利标，这个我觉得，这个我最喜欢了，你们最喜欢的，每天都够的，每天都够一点，够一点，为什么呢？因为它小小包，很容易放在背里面。OK， 今天老娘给你们一个福利的价钱。今天这个谁要抢的，快抢。对，因为它的 store 也是剩不多了，一小包这样子有8片，然后呢，一包里面呢就有8包，总共是有64片。OK。来，今天老娘给你们抢，这个是弄女孩子啊，带背小小个啊，然后就可以带出去的 wet tissue， 而且这个 wet tissue， OK， 它不会很薄，你看它小小包这样哈，它这样子一包小包就可以装8片了，好，就可以装8片了，你哇哇，你看就可以擦脸了，这个是可以擦脸，哦，擦这里，哦，擦这边啊。擦在哪？在哪？在哪？全部水，在哪？看有几多 ？OK， 你们看啊，它不会干干啊，不要看它小小片啊，我这里大概是7片呀。跟我一样水，不是啊，就是挤的水很多、哦。OK， 它不会干干这样子的，所以你们放心，这个4斤呢，它很便宜，但是它相对的也很好用，性价比非常的高。你会写吗？我也是每天都在练习的，现在。
啊，哦，来多少钱啊？今天我们吃三包醋啊，三包。来啊，今天你们单包单包买，一包一包啊。对，你们单包单包买啊，这样一定是价钱够力了，然后给人家单包单包买哦。我跟你们讲啊， okay, 今天他会写吗？他不会写。A04啊。OK， 今天一条这样子，它有八包。OK， 八包啊，八小包啊、嗯。各位，今天每一包，我跟你们讲，谁要加的自己加。每一包只需要多少钱？6.6块马币，新币2.2块。啊？今天如果你们 buy， 你们加六的 free 多三包，加12的 free 啊六包，加什么？嗯，加多少？ Okay. 我没有看到。今天每一条这样子啊，6.6块，新币2.2块。啊，你们加六 free 你多三条。啊，哇！你们加12 free 你们六条。哇，你还有货吗？我不知道，我现在就看谁要抢，快快抢！哈，老板一喊卖完就是卖完啊，老板一喊卖完就卖完这个。Chocolate milk, chocolate milk。这一个我跟你们讲，你们现在啊接近很多 event 了，等一下又要 Christmas 啦，等一下又中秋节啦，等一下又 company dinner 啦，等一下又要出国啦，等一下又要新年啦，你这个 wet tissue 是时常用得到了的。对。每一个人都需要了的 ，OK， 是个问题是。马来西亚朋友，八 A 零四，他又来了， yeah. 他用他八卡华语。新加坡朋友 ，S 零四 ，Yes，water base 啊 ，no alcohol 啊 ，water base no alcohol， 没有 alcohol 可以擦，小朋友可以擦嘴，可以擦嘴巴，可以擦脸的，对，他是小朋友可以擦嘴巴擦脸的，你们放心。这个是小孩子都可以用的，我每一次带出去给我儿子用了，超好用，因为它水分够多，所以你们买六条送三条，买12条送6条 ，OK， 所以这个水要加的，长期有用的，赶紧加，每一天一包在 bag 就刚刚好了的，你的 bag 又不会太重，哎，你们这么加一啊，加一是一条不了嘞，怎么你们这样可爱？加一是一条不了哦，加六是6条哦，宝贝。加六才有送3条啊，加12才送6条啊。对，你们不要搞混啊。啊，小孩伤风贴油吗？没有哎，没有了，没有哎。那个我也是很喜欢。OK， 这个你们要加的，直接加六加六加六加吧，好不好？我跟你讲，外面的人是要10包10包卖你们的哦。外面是要10包10包卖你们的嘞。对对对对，加六加六。Our packaging is different color one because it's all same company, okay? But they all have different design. 啊，就好像外面 flushable, yes, 这个是 flushable 的。OK, 我给你看啊，这个是 flushable 的。Flushable 是什么？它可以拿来去冲的。哦。因为它可以这样撕的，看到吗？它是可以撕的，所以这个是可以 flushable 的。可以冲啊，对，这个是可以冲。哎。而且保质期是2年，保质期是2年，保质期是2年，而且还是用纯净水 ，RO 水啊 ，RO 水啊 ，OK， 所以它可以成人护理，还有随手清洁，家庭儿童护理都可以 ，OK， 所以如果你们要的，你们可以直接加。直接加六啦，加六有 free 三包，加六 free 三包，加六加六 free 啊，加六 free 三包啊，你们这个可以卖屁股的，没有问题 ，RO 水来的，12 free 水的，对，来，擦屁股，擦儿童手、儿童脚、儿童的嘴巴、脸都可以擦的，好，不要加一啦哈 ，one packet 是有八包里面。里面有8包8小包，然后一包里面有8片，所以总共呢一袋是有64片，好、哦、很多了，这个够用啊，而且这个8片带出去哦，小小包放在 bag 里面很容易带出门 ，yes， 就不会阻碍空间，因为现在女孩子的 bag 没有几大的，对，加六 free three， 还有这些啊，你给孩子啊。带去学校很适合，对，你不可能叫他带大大包，书包都重得要死了，还要带大大包。而且今天很划算，比大大包还要划算，大大包你一包哈、哦，大大包都没有这样便宜，讲真的，对，没有这样便宜，真的。所以如果你们要的要快啊，来了啊 ，OK， 这个福利标不讲多了，来倒数来五、4 3 2 1 ，OK， 这没有什么赚钱的东西，可以快点过了，哇，不行不行，快过。
12เนี่ยอ๋อโหยอดเลยคุยซิมควักว้าย谢谢คุยซิมควักกง12ทีว next ว้า谢谢老娘ฮะ OK 来接下来啊 everybody我们的 shine green 很多人问的今天听楚啊今天有 luggage 吗今天没有安排 luggage 今天我跟你们讲今天这个如果你们是有尿酸你们今天每一个人哦有肝脂肪肝 OK 或者是你们五脏六腑没有排过毒的我跟你们讲刚才我介绍你们是肠胃排毒把五脏六腑排毒是很重要的很多人没有排毒好你们的五脏六腑导致到会有很多病 OK 为什么呢因为你要知道啊五脏六腑哦是我们隐形的很多人哦是哦到哦你到尾期或者是到危险期才会发作的很多人呢会有脂肪肝他们不知道或者是他们已经是脂肪开始硬化的人他们都不知道当你去做 body checkup 一看到的时候就 oh my god 了 OK 怎么样买 discount voucher 我们没有买的我们是派的所以如果马来西亚是 M7+1 新加坡是 S7+1 OK 我一个人只可以有一张啊来我跟你们讲今天我们这个 Shine Green 谁有喝过我先跟你们讲今天我要努力的介绍这个东西因为我很久没有介绍过我敢跟你们讲如果你们是有睡眠不好的问题你们有尿酸问题你们五脏六腑没有排过毒你们吃的保健品你会觉得很慢看到效果就是因为你的五脏六腑吸收能力不好很多人当他熬夜饮食习惯不好甚至是身体没有保养好的时候呢五脏六腑的毒素是很高的那么当你五脏六腑毒素高的时候你的身体酸性体质就是在飙高当中所以我跟你们讲 Shine Green 是你一定要喝的为什么今天这个 Shine Green 可以帮助太多太多的人了 Shine Green 呢一天你只需要一条你可以配你的 yogurt 喝 OK 放在 yogurt 那边当 yogurt 吃你可以放在牛奶里面 OK 或者是你可以放在普通的温水或者是今天你可以放在 orange juice 里面它是百搭的你早上空腹一天一条我可以跟你们讲这一个呢不只是一个排毒产品这个还是一个纯营养产品它里面有62种的营养可以帮助你排毒同时间吸收营养听清楚啊我跟你们讲很少产品是可以排了又再吸收营养今天这个呢是可以排了又可以再吸收营养这个东西超级无敌好为什么因为当你吃了过后呢你会发现到首先你的便秘问题你的皮肤问题全部都可以通过改善因为很多人五脏六腑毒素过多的时候呢他的皮肤就会出现问题啦 OK 眼睛白眼球就会变黄啦会有口臭会有体臭这些东西呢都是你五脏六腑开始累积了毒素会显出来的一些问题所以有一些人更加是尿酸问题这一些呢都是一直累积在我们身体很多的问题了到你发作的所以如果你的身体有什么炎症发作的话这一个就是一个清体方式把外面清体是直接清出来罢了吗这一个是清出来还直接吸收62种营养再加矿物质所以呢你泡下去呢它是有颗粒感的为什么呢因为呢它是全部很多的元素在里面它是真的是真材实料所以哦好像莹莹的顾客啊每一次买的时候是12盒买的你记得上次那个顾客对他是全家他还以为是假号你懂吗然后呢客人他就 PM 我莹莹我是真的啊因为什么我跟你们讲这一个呢比如讲小孩子6岁以上就可以喝了男人女人的话如果男人抽烟那些更加要喝因为什么呢我敢跟你们讲很多外面哦肝排毒的东西啦他们只是吃保健肝可是没有肝排毒这个是边排毒边吸收营养所以如果你配牛奶的话呢它就是好像 matcha green tea 一样 OK 如果你配你的比如讲 yogurt drink 啊 natural yogurt drink 你放下去啊也是很好喝的今天一盒还是30条一天一条我可以跟你们讲当你们喝了过后你们整个身体五脏六腑的毒素排完了你的身体的吸收能力会更强因为你要知道我们的肝我们的肾这两个东西是我们的身体的 filter 如果你30岁40岁了都没有做过排毒就算你今天去做那个cupping 啊 cupping 叫什么呢 cupping 叫什么呢 b
拔罐，拔罐，拔罐也不会去排掉你的肝跟肾的毒的。而且你喝中药的话呢，你会增加，你会增加负担，可是呢，它排毒的效果会很慢。这一个呢，它做了一个 system， 而且这个是 made in Australia， 我可以跟你们讲 ，fatty liver 很多人一天两条喝了，真的是有改善。你喝了的时候呢，你早上一条，晚上一条，你喝的时候啊，你喝足两到三个月，你再去做 test。很多人呢，从你的 fatty liver 那边，你就会看到有进步的程度。因为什么呢？它是直接可以同时间排毒再吸收营养，那么呢，它可以帮你的 filtration process 会做到更加好，而且它全部是 pre and probiotic plant based， 所以素食者都可以喝。今天一盒三十条啦，我问你，如果你一天喝一杯奶茶十五块，你三十天就要用多少钱？450块。哦，这么多，对吗？你们每一次喝 Starbucks 一天十二块，你最少一个月也是要花差不多一个300-400块。哇，这么多。所以我跟你们讲，今天我们的 Shine Green， 你们要试的话，今天呢、啊、，Yes mix with milk。Milk oat， 对 ，almond milk 那些都可以。OK，Yes， this one is fatty liver， 或者是你的 kidney detox， mainly for kidney and liver detox， and then it's also absorbing nutrients into your kidney and liver， so it won't have dirty elements inside your kidney and liver， 所以这个真的是很好。而且这个是 Australian product， blood thinner can take no problem， 哪里做？这个是 made in Australia 的 Australia， made in Australia， 看到吗？ made in Australia 是什么味道？它是很天然的，没有糖的 spirulina， 对对对对、啊、spirulina， 没有糖的 spirulina 啊。OK， 一盒三十条，一盒喝一个月。对，我要喝了，我要喝了。所以我跟你们讲，三盒为一个疗程啊，三盒为一个疗程。而且你喝了过后啦，你会发现到你的黑眼圈那些都会减少。为什么呢？因为、哦、你的身体里面的毒素啊，有时候、哦、会在这里的。很多人啊，这一边啊会黑黑，有没有？这边旁边啊，这边旁边呢、哦、是毒素累积过多，到这里你有黑黑的。如果你喝了两个月啦，你这里的黑黑哦会减少，它不是黑眼圈，你懂吗？是旁边这里会泛黑。通常这些是你体内毒素过多会累积在这一边的，所以你喝了的时候、哦、你会看到这些改变的。是 I drink 2 sachets a day, my fatty liver test improved a lot. I'm now ordering second time online 了。哇！啊，对，我要开始又喝 Sun Green 了。嗯，我要乖乖，记得给我带回去，等一下。Everybody， 我跟你们讲啊，平时一盒一盒这样，我们卖168块。对 ，OK， 你今天要给多少钱？今天啊。你们够力了啊！够力够力！我的现货没有很多啊。你要算好好嘞，你不要算错。等一下，我真的是要算好好。对，等一下你要去看多少钱啊？他每天凭记忆，有时候又记错。你今天要算好好那个价钱了、啊，是那个价钱才出哦，不然常常出错价钱。OK。嗯。今天三盒的价格啊。嗯 ，OK， 三盒，三盒，三盒的价格，三盒，对，三盒的价格，啊，没有错，来，三盒，今天 A 零五 S 零五三个月的量，三盒405，马币134，什么？新币134，三盒嘞 ，Yes， 有包邮吗？没有包邮，没有包邮啊 ，Mix with plain water to drink or almond milk 都可以。今年 A 零五 S 零五405马币，新币134。这一个我跟你们讲，要的直接加一。OK， 你要 drink long family history of stomach cancer must drink what 啊？那一个啊，等迟一点有一个新产品 ，for cancer cells 的。这一个你们要加的直接加，三盒为一组。哎，这个今天真的很划算。这个真的是很便宜，平时我们卖168块一盒、哦。一盒。平时我们卖168块一盒，你们可以看回你们购物车的，168一盒。乘三四，一六八一盒乘三四504，今天405 ，everybody。哇！来来来来！我要喝三杯鸟，我要喝三杯鸟，我乖乖拿去拿去拿去喝拿去喝，我喝啊我喝啊，你相信我会乖的。A05 什么 ？A 零五 ？Yes。对了。零五。A 零 A 零五五。五对。新加坡 S 零五。S 零五，你们需要加的加，我敢跟你们讲啦，我平时一路以来，你看我直播两年了，上个月我都是在卖这168块的，真的，而且168块我从来没有出过这样便宜。Expire date 2027年，各位，新货来的这个 Expire date 2027年，我们的 Shine Green 一个月喝一盒，
OK， 所以这个 expiry date 啊，2027年真的是很值得你们拿，你们现在 try 真的是很好，这个加一三盒对吗？三盒加一拿三盒402对吗 ？OK， 新币134块，很便宜，很便宜。我们这个只有30组啊，做这个 offer 的话、啊。哎，你知道我们有些产品哦，134块哦，你有时候一个月的量都买不到嘞。当然。来，快大快大，买些。God 什么？他讲什么 ？God。零五，你。Three box one month 没有，三盒是喝三个月，朋友。三盒喝三个月。Three box for three months supply。不是一个月哈、啊，一盒喝一个月哈、啊，所以这个价钱很划算了。你吃很多傻逼们哦，都没有这个价钱，我跟你讲。没有 ，OK， 你认真跟人家讲。之前没有懒惰的时候喝了感觉怎样、就是、现在到处飞忘记每次忘记带保健品 出门是我之前喝了后我觉得我身体比较有力量然后我的皮肤也比较好大便也比较顺畅现在哦我一直到处飞哦我很累哦我就真的越来越累我想要继续喝然后我不要这样累耶我没有什么活力现在很累耶免费飞机这样让我坐飞机没有这么累我昨天哦，吃饭回去哦，我叫我女儿去冲凉要睡觉嘞，结果躺在那个沙发上我睡着了。I have Herman Gilmer can drink 吗 ？Herman Gilmer, you have to consult with doctor first 啊。Drink in the morning, yes. Drink yes, in the morning. Drink in the morning with empty stomach is the best 啊。Yes, drink in the morning, very good. Sorry, 还有最后三 set 没有了啊 ，everybody。来，快大快大啊！因为这个是 super offer 啊，三盒一个疗程，啊、对 对, 对，三盒是你最少的一个疗程。然后你喝了回来过后哦，你会又在你停一段时间呐、啊，你就会再回来喝了。我没有骗你。你三盒，你加二六盒，哇哇，你知道吗？你知道吗？对，你知道吗？哇，有人加二哦，加二的，这是有喝过的。我的那个顾客没有来加十。Those with fatty liver drink one pack a day. With fatty liver, advisable 2 packs a day 啊。哇。什么来的？脂肪肝。哦。A05，对，马来西亚朋友啊 ，A05。搞笑 ，Lemon Bull，Lemon Bull 是过了哈 ，Lemon Bull，Lemon Bull 是我们地标 A01 加一，今天是504块 ，OK。S01 加一是168。Yes。今天送一个秤，然后新麻跟东麻、西麻都免邮。S01 加一跟 A01 加一啊 ，Lemon Boot。Lemon Boot， 对对。OK， 来，我们要跑下一标了哈。所以现在我们倒数5秒。5、4、3、2、1。谢谢老娘。Thank you， 老娘。老娘要画画吗？老娘的画不是很好啊，她美术应该没有很高分呢、啊。她只是，哈哈哈。画长啊，画位啊。OK， 你这是新的这个白板。你那个洗衣机。什么 ？OK， 来，我们今天要、okay. 啊。老娘在偶宝贝出来了。哦，很好，很好，很好用，对。不是啊，不是，我想到很好笑。洗衣服。我在广州的时候，你年年拿别的给我洗。接下来呀、啊，有人用过我的洗衣凝珠啊，好用啊，讲好用一下。好用，好用，洗衣服。谁用过我的洗衣凝珠啊？好用，打好用一下。我要，我跟你们讲啊，我的洗衣凝珠首先啊，很多人会问我，哎，有没有 softener？ 有没有 softener？ 这里呢，它会写 comes with softener，but 它不是那种荧光剂的 softener。所以为什么这个、哦、你洗，无论是洗你的全部的那些血压高能量的都可以，血压高一定要喝 Shine Green， 非常好。OK， 我可以跟你们讲，今天我的洗衣凝珠呢，它不是那种香精洗衣凝珠，它是无荧光剂。我这个是直接拿来洗我的 baby 的衣，还有我们的内衣底裤那些都可以。很多洗衣凝珠哦，比如讲厚的衣服啊，你们如果是香精的哦，你们晒不干啊，首先它会有一个臭酸味，然后会生霉味。可是呢，如果你用我的洗衣凝珠没有荧光剂，再加上它的是精华萃取的话，它不会有任何的臭酸味在里面。而且呢，这一个呢是清香到不会，如果是皮肤敏感的非常好，因为为什么它是纯精油
精华的洗衣凝珠，所以呢，它这个呢，每一个人用了一粒7kg 的衣都可以洗到很干净。如果是10kg， 你可以用2粒。所以呢，比如讲这样子啦，你第一，我们的呢，它不是那一种哦，很容易溶的，因为什么？有一些洗衣凝珠哦，你洗哦，是粘在衣服上面的。对，那个粘的。对，这一个你看啊，它会慢慢一直打在洗衣机里面打，它旁边这些不容易溶，所以当你一洗的时候哦，可以洗到干干净净。所以它全部的那些洗衣凝珠全部哦，它的洗在衣服的时候都可以很均匀，很见效。所以今天一盒呢 ，everybody 它是有40粒，这个是大盒装的哈。OK， 今天我跟你们讲，谁要补货洗衣凝珠打3号来。我的洗衣凝珠货没有很多，可是今天是一路以来，就算我卖过在台湾还是哪里，今天是最便宜的，真的。我的洗衣凝珠啊，我跟你们讲啊 ，everybody 啊。不是这个，不是这个，上一次不是这个，在广州卖，上个星期。OK， 好来 ，OK， 来啊，我跟你们讲啊，听楚了啊，哦，今天洗衣凝珠，我给你单单洗衣凝珠啊 ，OK，、哦、我给你单单洗衣凝珠啊，我要买一套，今天。我一路以来我卖38块一盒的啊，这么贵，真的40粒耶啊，40粒，如果一粒1块都没有，你卖东西没有这么贵的啦。今天一盒、两盒、三盒、4盒、5盒。OK 啊，几多钱？5盒就是相等于200粒哦。啊，哦，5盒就是相等于200粒啊。哇，5盒相等于200粒啊 ，everybody 啊。5盒嘞，这个价钱嘞，对，哇，哎，这样子哦，今天5盒，马币100，新币34，哇，100，这一个我没有多少罐了的，你们要抢的抢，这个嘞，这个嘞，5盒，来，马来西亚朋友啊 ，A06， 你好，新加坡朋友的 S06。对，5盒，1、2、3、4、5。可以，我要带回家5盒。5盒，对。这个谁有买到赚到啊？我们应该只有100套，我们最后500盒罢了。留一盒给我，不，留一套给我。100块，我觉得你在外面都没有，不可能啊 ！Shopping Mall 你都找不到这样便宜、啊。没有这样便宜，我在 Shopping Mall 没有。你去淘宝，你去中国的买那个什么、叫什么了？我们每一次点外卖那个、都不可能这样便宜、美团哦，美团那里有这样便宜？没有啦，很贵啊！美团我买一盒啊，20粒的都要38元呢，臭要死！真的，我那时候不是买给你用哎，因为我讲我的身份不可以给你用。那个洗衣凝珠很臭，怎么给我这样子的？我明明嗅到你卖的很香啊！100人民币，老妈逼，神经病啊！人民币，我老哎！对，人民币100，新币马币才多少钱？新加坡朋友 S06，洗衣凝珠，洗衣凝珠，一盒40粒，5盒啊，34。哎，这样子，我的洗衣机才12kg 哎，我那里只可以用2粒吧？对，100，用2粒这样子，我一个月洗20次衣服，5盒，你懂5盒是什么概念吗？你买回去，如果你家里是3个人的啦，哦，你可以用半年，真的嘞，谢谢你啊，等下给我带回去啊，5盒啊，你加2、4盒，我等下做马航有升公斤，一盒40粒 ，OK、今天你买 Lemon Bush 有免邮哈，越来越帅啊，行长第一也帅。我们现在还有最后10组，15盒，34，对，新币34块，你没有错，你没有看错，你眼睛没有花，你眼睛也没有瞎，啊，之前我们卖的另外一粒可以洗，7kg， 很多嘞 ，7kg。7kg， 如果是瘦的人可以有5、6件衣，7件衣了。洗衣凝珠一次，两粒五
40 kg，40 capsule，对对对，有40 capsule啊，一塞啊，一粒啊4到5 kg，但我呢，我通常是拿7 kg啊，因为什么呢？我的孩子一嘛，所以我每次都讲，一粒7 kg，但如果你们喜欢哦，如果大人一啦，你们是8 kg的肉，你们就放2粒下去吧。不是啊，你们用多几粒啦，这样我们11零珠才卖的比较快。 GG Lim，你要打A06+2，不可以打100。不是，RM100+2。你打 A06+2，新加坡打 S06+2你要的数量。可林爹看到你啊，快点下单嘞！我们是卖11零珠，卖的最便宜的。姐，我们做慈善，做慈善。我们的11零珠真的卖很便宜嘞，我们之前卖一盒哈。我们另外一个商家啦。新加坡朋友。那个商家没有做了。哈？ 来来来，回答回答，马来西亚朋友，A06，新加坡朋友，S06，我下了三单了，谢谢Clint，Thank you very much，Clint， 我接下来应该会一直在一家看到我了。How much Singapore delivery 啊 12 Singapore dollars， 呀，如果你有买第一标就是我们 Lemon Boot 的话哦，就是免标免油了哈 ，Lemon Boot Lemon Boot。 12块新币，12你讲12，12新币，新币啊，不要讲人民币啊，你不要吓我们。No，新币，我们这个几何翼的，我们这个呢是3合翼的，可是呢这个是没有荧光剂，而且呢这个呢你洗了它还可以柔顺衣服，可是呢它没有柔软剂，它是纯天然的精油，混合了过后呢它可以变成 softener 的功效一样，所以哦洗 baby 衣、洗内衣那一些都非常推荐，只是用这一个，我好像我洗我 baby 衣，我的内衣啊全部我都是用这一个的，而且还是那种清香味，不是香精味 ，OK。 Thank you very much. 所以今天谁要加的 ？OK， 现在立刻马上加 ，Last call. 来，Last call，来。5、4，马来西亚朋友啊 ，A06，新加坡朋友 S06， 来，快，大，Last call，Last call， 来。东马邮费35块，快邮 ，OK， 无论你买什么都好。10 kg 的话放2粒啦，可以。对，10 kg 可以放2粒。啊，你洗10 kg 衣服，7:30什么？7:30今晚有没有直播？老娘你要不要7:30加场？老娘讲不要。不是老娘讲不要，是小助理讲最好不要，心里他暗想了300遍。 OK，Thank you， 迪娃，迪娃会在 KL 跟我们一起到23号哦。OK， 来 ，Next， 请问这个都可以用？5、4、3、2、1，你的洗衣机是上面开的，是前面开的都可以用啊？对，洗衣机前面、上面都可以。啊，等我们一下，我们关标了，你就会收到 link 了。等我们一下哈，有的，你可以标得到，下单的，不要担心。今天呢？ Everybody， 好，你卖地数啊？是女人的刷漆号一下，是女人的刷漆号一下。哦，这个东西啊，这个地数够力。我跟你们讲，我是亏本的。而且我先跟你们讲，这个东西我真心要你们去体验。这个是地数界里面的爱马仕 ，OK？ 地数，如果你们是女人的，快打7号啊！ 如果没有很多7号，代表一就是男人或者是不男不女。<笑>快点打，我要看7号多不多，有没有刷盘？7号多不多 ？Everybody， 给我看一下7号多不多？有没有7号哦？有没有7号哦？啊，你们有没有7号？哇，原来这么少女人罢了。哎，这里这样少女人罢了没？不要假假你们啊 ！Hello， 有多少个女孩子哦？ 有多少个女孩子 ？Everybody， 每一个人刷7号，刷7号，刷7号来。8号是怎么样？8号是不男不女啊？对，8号应该是不男不女。不男不女打8号。不男不女的8号，男孩子打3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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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男孩子打3
他神经病啊，他卖到没有东西慢慢的输。OK， 来啊，我跟你们讲，今天我要介绍你们的这一个呢，是我很喜欢很喜欢的 T 恤。
为什么呢？外面的 tissue 首先，如果你们抹在你的脸，首先哦，你会感觉到很粗，就算它四层的话哦，你会发现到它细汗，可是它没有一个特点。今天我要介绍你的这个 tissue 哦，是如果是小孩子还是谁都好，这个你一定要买来用。比如讲孩子有 eczema 问题的，这个也要买来用。这个 tissue 是什么 tissue 呢？首先这一个是拥有玻尿酸的 tissue， 是口服玻尿酸的 tissue。今天比如讲啊，你有汗对不对？你这样子抹了，你一边吸你的汗，听清楚啊，这一个滴数的用处是你一边吸你的汗，一边玻尿酸会回流进去你的毛孔，无论是你的脸、你的手哪里都是。而且当你用了过后呢，你会发觉到你的皮肤的肤质会更加的好。今天这个玻尿酸呢是可以口服，还有 FDA 认证的哦。听清楚哦，这个滴数是有 FDA 认证的哈。我先跟你们讲，这个玻尿酸滴数呢，你用了过后啊，你的毛孔也会细一点。比如讲毛孔粗的，或者是时常生痘痘的人，一定要用这种滴数。因为什么呢？当你吸收玻尿酸下去，你的皮肤会保湿了过后呢，然后呢，同时间你把全部污垢是可以抹在你的这个滴数上面，而且这个滴数你怎样抹怎样抹哦，它都不会抹到你的脸粗粗，反而会抹到你的皮肤越来越滑。还有这个 T 恤呢，如果给小孩子抹屁股那一些啊，很多人哦，他们的小孩子屁股会花花，有没有穿 Pampers， 你用这个 T 恤去帮他抹，你放一点试水去用 T 恤抹他，这个口服玻尿酸是抹进去他的屁股那一边，他的屁股会比较的皮肤会稳定。我的儿子是有 eczema 底的，我现在天天都用这个 T 恤，我跟你们讲他的皮肤真的是不一样。我用了这个差不多三个月，我才跟你们讲的。嗯，这个的滴数真的是太好用了，而且它一包啊，我跟你们讲啊，它一包是有100抽 ，OK， 它是三层的哈，所以呢，它是原生木浆，可是呢，它里面呢有玻尿酸，外面的滴数你可以上网找没有的，这个是 confirm 有的，而且这个你它是很有重量的。完全是不一样的，这个滴数我跟你讲是百分百一定要买，真的，这个滴数是百分百一定要买。各位，今天这个滴数啊，我跟你们讲啊，许多钱？我今天出的这一个啦 ，OK， 我们是加一就12包，好不好？我先给你们 try， 因为我们有很多货，我其实是每一次我买来给我自己用的，我整家人一个月啊，我真的是我全部家人啊。因为我用了这个 T 恤，他们都被种草。真的，用了你的毛孔真的是感觉到不一样了。今天如果你们要的话啦 ，OK 啊，你们要的话， 12, 加一就有12包哈。对，如果要一箱就加，就是加二，加二，24包。OK， 今天你们要的话加一。12包，这个滴数很好用啊，用了暖脸滑滑的。对，我没有骗你的，加一12包啊。OK， 加一这样子12包啊，加二就24包，就一箱。OK， 多少钱？今天如果你们要的12包，马币50块，新币17块，跟你外面其实买 Four Ply 滴数是没有分别的那价格。哦，这样子是12包，一包才多少钱？一包才我50块除以12包。4块1, 4块2这样，快7除12一包快1块1毛多啊，1块2毛多。哦，这个滴数我跟你们讲啊，真的是对你 try 了你就知道我跟你们讲什么是有品质的。哦，骂妹妹很好，骂妹妹。对，你拿一个拿来骂私密处你不会后悔的。嗯，如果啦你骂这一个了哦，进去你的皮肤啊，你的妹妹皮肤啊是好的，因为哦你要知道我们给的玻尿酸是可以连刺下去都没有问题的。对，而且你打加二就是拿一箱是24包，而且这个滴数哦，它真的是有重量的哦。他第一次拿来整合我们讲，哎，什么东西这样重？结果他打开是滴数，我们都被吓到。我讲老娘，你卖到没有东西卖滴数哈？这个滴数不一样，这个滴数西北厉害。然后我们每个人用了过后就 哇，全部都一人拿了2包回家。尤其是皮肤时常鼻子敏感的人啊，你们不是用每次用滴数擦到你鼻子旁边红红的吗？你用这个我保证不会。真的吗？真的可以丢进厕所的，可以的，可以，它就是原生木浆，它会溶了，你放心，可以丢进厕所。打加二啦，各位，你们每个打加二，对，打加二不会后悔，真的不会后悔。这个用了每个都讲很喜欢。A07，对吗？对，A07。新加坡 S07, 加坡 S07 你看我刚收到很好用哦，纸很软很滑，不会粗，对，它滑滑的，它真的是滑滑很轻的肤，
OK， 你抹了过后，你会觉得你的脸是麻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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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麻痹50，新币17块，加一是12包啊，加二就是哪一箱，所以你们打加二非常好。但是这个没有，哎，哇，你这个如果收邮费，你也是，所以我讲我亏了，因为很重，很重，真的是很重。这个如果寄新加坡不划算呢？对呀。所以我讲你们他们真的是要试用，真的是很好。将新加坡你们打加一就好，不要打加二。这个价格啦，我相信真的你外面找不到。对，它是 three ply， 可是啦，你摸下去你就知道，很重，只一包小小包都很重哦。对对对对，很重很重。你骂小孩子，你鼻子啊，如果没有包邮，包不到邮，老板娘。没有没有包邮，人家外面一包敢卖你八块钱啊，我没有骗你。S 啊，你要打 S07嘞，不是。SO 啊，你不要打错啊。对，你打 SO 的话吃不到单啊 ，Irene 是 S07， 然后邮费的话新币是12块。如果你有买哈，叫他买 Lemon Blue， 他又买这个，你要包邮给他嘞。对啊，这样没有你。所以我讲这些今天有买到的都赚到了。这个低数哦，我敢跟你们讲啊，你用了，你一定会回来找我。真的嘞，然后Iron Mill 其实哇，很多人在找嘞喂。Iron Mill 啊，等一下安排一下吧。我们今天有大概有十个人问你的 Iron Mill 几时有了。对对对，真的 ，Iron Mill 要出一下了。Yes, Shine Green is $3 for $1.34啊。所以今天 Shine Green 很便宜啊。Shine Green is $3 for $1.34，你们要买的你们快快买。Lisa 说你用大 A 零七哦 ，S 零七啊，不是七啊。啊，不来不录。啊，你在讲什么鬼？I love you, sunshine. OK, thank you 啊，谢谢大家，我们也要谢谢老娘。哎呦，这几天我们都会在 KL 在跟老娘一起做直播。对，老娘讲她明天要去到完了 ，RC 还没有出。RC 是什么 ？RC，RC，RC 是什么 ？RC 是什么 ？CR 是吗 ？A two meal 还没有到货啊 ，A two meal。Got free shipping for Sun Green? No, Sun Green 没有包邮。Sun Green 太便宜了，今天没有包邮。Sun Green 太便宜了，没有包邮。我们要净化一下磁场，要打一下这个钟。这个低数是哪里的哇？我跟你们讲，你低数哦，不可能是英国制造、法国制造的。马来西亚制造。低数只有在中国制造，可是这一个呢是在中国杭州，而且呢这个呢还有出。美国的 FDA 的 ，OK， 所以低数哦，你没有可能是马来西亚、法国、韩国制造了，好不好？这个是实话实讲啊。A02下单是两瓶还是一瓶？两瓶啊 ，A02 那个没有那个。那个没有 lotion。对，两瓶69.9是两瓶。OK， 来，我们倒数五秒。五、四、三、二、一。Next。来。今天。肥皂你们要留守一下直播 ，OK， 我要数一下货。可是今天这个呢，就是一个很重、很重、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东西。OK， 我相信啊，这个你们谁看到了，你们都会觉得哇，好有效果。OK， 什么效果？你去装一桶水哦。OK 啊。我跟你们讲。老虎奶还没有出啊。老虎奶明天。明天啊。明天七点，你们一定要进来我们的 Berry Tan 购购力。我们不是重播，我们是直播，有中文字幕，是因为我们用了一个新的 apps 啊。对。我们用了这个软件呢，它会及时翻译。Yes. OK. 好，所以我们不是重播呀。这个是什么 ？Ginkgo biloba 补脑的。哦。我们还有很多重头戏，今天只是一个开场。我们重头戏哦 ，Erom and A2 milk any difference as my boy drink A2 milk and my girl drink Erom？ 哦，其实 A2 milk 呢是牛奶补充钙质 ，Erom milk 呢是去增加你身体的免疫系统。它全部喝下去哦，首先它给你足够的 nutrient， 然后再增加你的系统 immune system， 因为它里面有不同的 mushroom。OK， 有肥皂吗？肥皂啊，你留守我接下来的三晚的七点的直播 ，OK？来，我跟你们讲，今天这个三碗而已咩？啊，我们这么快就收工了，三碗而已啊。三碗，然后有一天在早上啊。早上啊。你呀、啊，不要来多添一点。嗯。还要丢下我了，过后。嗯。After Malaysia， 盈盈拜奶。拜奶。不来了。我可以说吗？
可以吗？你说了。咦，期待。台湾。Alvin Low 也是放重播。Alvin Low 放重播有中文字幕啊？哦，因为他们那个 system 没有这么 update。他今天没有看，他礼拜很忙。来，老人家水肿有什么产品介绍？水肿的话呢，首先要看他是因为什么东西而水肿先。OK， 加起 Fatima capsule 啊，明天吧，明天我会跑更多 capsule 晚上。明天吧 ，OK。林丹，明天再来哈。OK。林丹，你有吃哈？猛男辣椒酱出来吗？猛男辣椒酱。我们等下个月吧。没有。我今这个月他准备了500支要给我做周年庆哦、oh, ，OK 啦，这样可以可以，有会有这几天这几晚对这几晚啊，拜一拜二拜三拜四留守我们的直播，嗯，我们每个时段的人都服务得到的 ，OK 对啊，我们早起来8点起来做直播，不管了8点，你会8点起来没有先？你们要怎么我送孩子去读书，我7点多起来啊。如果吃太多类固醇水肿呢，一定要先喝 Shine Green 去做排毒哈。OK， 喝 Shine Green 排毒了过后呢，然后要补充益生菌先，然后再慢慢从那边调。OK， 哈，而且要知道他几岁啊，老人家几岁。OK， 所以呢 ，Everybody， 你们还要我介绍什么的？给我知道一下。有洗脸的吗？要温和的。有醋鱼子酱吗？有。这个是谁的？顺红。没有了，他孩子的。我还知道，嗯，这里，阿奇，莹莹，你有吃咖喱法蒂吗？有，哦，有，我也是有吃，他也是有吃 ，Clinton 也是有吃 ，OK， 护肤品，我们一定会有一场是护肤品专场的，你们等我们一下，啊，老娘通常都是会这样做，可以哦，你可以留多几天嘛，我好像不够用哎，时间不够用哎，我们下个月又要见了，这样子有一些哦，这期没有出道的，你就等我9月喽。啊那 ，OK。Why caption comment flash 啊 ？Because ah now I'm using a new app, and then this app right, the screen will be better, but they have the subtitle. OK. Happy nose kit， 等我下个月吧。OK. My back very itchy. Can use what to top stop itch? You can use Love Kin's SOS cream with our soap.OK， 来了，来啊！现在啊，我要做一个真正的示范啊！希望水冲，当脱衣啊，没有啦，脱手了。OK 啊，不脱衣啊！我跟你们讲啊，我现在发错。我们这一个呢，叫做什么呢？Everybody， 这个是烟酰胺的 body wash， 这个首先它会帮你去完全的死皮，然后呢，这个 shower gel 呢，它里面是精油，所以呢，它不会洗到你的皮肤粗粗，还有你一洗了过后，你的皮肤会越变越亮，它有美白的效果，所以我就这样搓一搓，你整个身体都可以拿来洗。当我搓一搓了，等一下我们就拿来比较看它的皮肤啊 ，OK？ 因为什么呢？它皮肤会变亮 ，OK？ 它皮肤会变亮。哦，好了。露西，爽吗？有吗？有吗？有变亮到吗？看不到这个灯，太亮了。对哦，那太阳。今天怎么太阳这么大哈、啊？直接变色，看到吗？他讲直接变色了。我看，有吗？哇，这里变亮亮哎。对，这里直接好像 polish 这样。是哦。哇。哇，你看到吗？我跟你们讲，男孩子的皮肤哦是很难的哦，可是哦，洗了是直接皮肤变润滑，然后直接皮肤变亮。可是如果你要黑变白的呢，我们不是黑人牙膏，所以不可能啊。OK， 我实话实讲了，所以我跟你们讲，今天这一个呢，它是 Bliss 的产品，而且这一个啊是专门可以帮你们有一个美白提亮效应。而且这个是润滑你的整个皮肤，比如讲你皮肤是粗粗的啦，这个的效果洗白洗白的好，你一定要用它，因为我跟你们讲这个效果呢，你用了你不会后悔。今天这一个 everybody 变黑白了，我跟你们讲啊，听楚啊，今天这个一支是500 ml， OK， 烟酰胺的 body wash， 再加上呢它是有精油的，通常外面一支啊卖你89， OK， 通常一支外面卖你89 ，OK， 今天我们卖你的，一支啊，
对，一只59块马币59，买两只送一只。哇，打加二拿三只。对，今天而已。马啊，今天而已啊。今天而已。今天而已啊 ，A08。A08。嗯。S08。如果身体有汗斑那些，你拿这个来洗，长久来用啊，你会看到你的皮肤不一样，真的。OK， 今天这个 A08S08， 只要你加二，就是拿三只回家。这一个我跟你们讲，你们用过，很多人一直问我几时会再卖，几时会再卖。这一个真的是超级无敌好用，你们用了你们不会后悔，而且这个小孩子都可以用，而且用了过后哦，你整个身体会很 relax 的，因为为什么？它是用精油提取，你好像哦整个身体哦喷了香水一样。可是哦，如果你 direct 喷香水在你的皮肤，你的皮肤会溃烂，你的皮肤会敏感，这个是完全不会的。这个你们要 try 的一定要买啊，这一个 body wash 你们用了你们不会后悔。你们哪怕拿一支回去用的时候，你们都会感觉到不一样。Buy two free one 啊，买两支送一支。OK， 这个谁要加的快快加！我跟你们讲，这个真的是太好用了，有香味。对，它是天然的精油味。OK， 很香。现在哇，很香哇哇，我的胖哇，男人味。这个皮肤敏感都可以用，因为有烟酰胺，烟酰胺是可以调理皮肤敏感的。Lemon Boost 一标已经走了 ，Erica，Lemon Boost 一标已经走了哈。OK， 所以这个谁要买的赶紧加哈。来，马来西亚朋友 A08， 新加坡朋友 S08， 买二送一。哇，买二送一啊！对，500 ferment cleansing gel。你三支。ferment cleansing gel 没有货啊 ，ferment cleansing gel 断货了。又断货，一直断货的。我的 ferment cleansing gel 是长期断货，跟你们讲会断货，叫你们 stock out， 你们不听，你们以为我们骗你们？买二送一。什么来的？洗沐浴露，沐浴露。我们送一。这个呢，它这个烟酰胺精油洗沐浴露，它这个哦跟你外面买的 Dettol 那些不一样，为什么？有一些哦，它洗了过后，你的皮肤会干，皮肤会粗。这个洗了是皮肤柔顺润滑，还有变亮。然后呢，你的皮肤呢会有发光，因为为什么呢？它可以增加维他命在你的皮肤底层还有深层。然后呢，你的皮肤越洗，皮肤就越好，皮肤敏感也可以用，一支500 ml。OK， 洗发水哦还没有到啊，洗发水还没有到。所以呢，我跟你们讲，你们要加的，你们现在直接 A08 加你要的数量，只要买两只就送一只 ，OK？ 好吧，我们倒数5秒了啊，5、4、3、2、1 ，Next，OK，Nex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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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现在 Next， 今天出护肤品好像不对劲，OK， 来，接下来啊。我们出 ，OK， 来这一个，忘记了 ，Everybody， 今天这里全部都是食神。哦、对。哎呀，刚才我就问他了，这个好吃哈，哎，这个可以哦。哇，我喜欢，我们无蛋王，无蛋王，三八虾米，无蛋王，三八虾米，三八虾米。这样有没有蛋黄的？没有蛋黄的。今天呢，我跟你们讲，我们这个上海月饼 ，OK， 这个是新鲜做的。你们有买过我之前介绍的那个年饼吗？这一个哦，就是一样的人做的。哦、我跟你们讲，它是365 ，OK， 它的牌子。而且呢，这一个呢，我很喜欢什么？很多月饼都是甜的吗？嗯。这个甜品是这个月饼，上海月饼是咸的。而且呢，这一个呢，他们用了最顶级的牛油 Golden Churn， 所以哦，它的表皮是很香、很润滑的。OK， 今天这一个月饼啊，谁哦喜欢吃月饼的人可以打上5号来嘛。我跟你讲，谁喜欢吃月饼的打上5号来。首先呢、啊，我一开给你闻呐、啊。三八香。而且还、哦、它包装到很好，你不用怕哦，它会。哇，很香哦。很香。那个、牛油味又很香。很香啊。很香。所以这个三八香米，这个是有蛋黄的是吧？对，除了写无蛋黄的。它那个是无蛋黄的。Okay? 你要切诶，你切一半呢，你不要这样。刚才那刀啊。刀嘞。嗯，劈割嘞。割嘞。啊，你看那边晒贡，哦，你看到吗？它是满满的蟹肉，鲜肉的。三八有三只啊，
我可以跟你们讲哦，我为什么很多月饼找我都没有去介绍的，我只是介绍他的，不是因为我可以赚很多钱，可是这个月饼哦，我跟你们讲，你吃了你人生中啊，你就知道哇，什么真的是哦，什么是上海月饼，因为它第一它是真材实料，而且呢这一个啦，我跟你们讲，我送给我的家人，我送给我朋友啊，每一个人都会问我在哪里买的，因为什么很多外面的上海月饼啊，我现在先已经切了给你看一半啊，里面啊它是长什么样的，这个哦你吃下去你口感首先、你懂吗，它首先它的蛋黄是很足料，而且你看到吗，它不是那种皮归皮全部，它是全部锁在一口，所以当你咬的时候全部都很均匀的，我们有素食的，我们有无蛋黄的 ，OK， 我们也有全部是虾米的。我这个是虾米的，好吃啊，很好吃，不会很甜，而且它也不会很辣，很香哦，不很辣，很香哦。啊，唔很干，你唔系啦。啊，你咪开，啊，你咪咪开，哇，哎，这个你们会喜欢，对，还有一点微辣。所以我跟你们讲，很多人哦吃那种。吃那种月饼啊，如果我可以一个人吃三粒，很多人吃那个月饼哦，是那种甜甜很腻的吗？有一些是你吃一口你就吃不下了的。今天这个不会的，我跟你们讲。还有姐，我还有其他口味。OK， 我要给你们看其他口味。所以哦，你们拿的时候哦，你们是这样子封的，你懂吗？拿的时候是这样子封的。这个是 homemade 的。Yes， homemade 的。这个是 homemade 的、啊，你们拿回家，你们可以你们吃，如果你们没有吃及时吃的，你们可以放在冰箱。然后、哦、你们可以用 air fryer，air fryer 再弄回热它，就会很好吃了的。OK， 通常你们收到货、哦、你们要在十天内吃完呐、啊。OK， 啊，我们是预算了我们出货的时间，然后你收到货那一刻是十天内。OK， 而且呢，它每一个哦，它每一包都有放这一个的。几时送货？我们这一个呢是在24号。会送货，寄下来会不会碎掉、啊？不会，因为你看它每一盒是关着好好圆圆的。然后有芋泥，没有没有，我们没有芋泥，因为芋泥这个不能放久的。OK， 然后所以它有五个口味 ，OK， 它有翡翠，有白莲蓉，有豆沙，黑芝麻，还有红枣味。红枣，红枣真的是很好，因为第一它是补血那一些，可是这里没有。今天没有红枣哎，我想要吃红枣嘞。哈，我看一下这个有没有。所以呢，你可以选要蛋黄三十米啊，米南蛮鸭鸭蛋，你要这个？鸭我拿给你，开给你。所以哦，你这个哦，你可以选要蛋黄还是无蛋黄。如果素食的话，你可以不要虾米哦，你可以自己选你要的口味，客服都可以选你要什么口味。它一盒是有六粒的 ，OK， 一盒是有六粒的哈。一盒六粒啊。啊。阿娃吃，阿娃这个是黑芝麻的。阿娃喜欢吃黑芝麻。鸭蛋哎，哦，你看它的蛋黄，鸭蛋海鲜，跟它的那个馅料很美耶。阿娃喜欢的。那阿娃喜欢黑芝麻。我随便乱切的，不是因为我切工好嘞，好像我切到很美一样。它就是真材实料。它真的就是很美。因为、哦、如果不真材实料的话、哦、它不能切到这样美的。没有哦，没有。而且这一个啦，其实我本来要拿去泰国直播的。哦。我这个已经是放了六天了哦。啊。你自己看还是这样美。嗯、哦。拿去泰国直播，那个你要再做另外一批新的咯，拿去泰国。不是，我刚泰国回来吗？哦，对哦。然后你没有播到哈？没有。我这边全部都是无蛋黄的。这边是有蛋黄的。为什么会没有蛋黄呢？因为。有些人他不可以吃蛋黄，就像树林这样，对，就像老娘这样不可以吃蛋黄。素食者的可以吃吗？虾米的不可以吃咯。如果其他的口味的，你可以选你要的口味啊。今天我们给你 cook 的、啊，不用怕，不用怕。如果寄到碎掉会怎样？看怎样的碎度啦。可是通常你看它整个、哦、是包住了的，所以它不会碎了的。OK， 而且全部盒装是很 solid 的，我们试了的。OK， 如果真的是很碎，我们会负责啦哈。嗯。OK， 这个是没有蛋黄的，这个是虾米没有蛋黄的，没有蛋黄的。然后我们有几种口味，有黑芝麻，
OK， 有黑芝麻，有白莲蓉，有三八虾米，有红枣，有翡翠，有红豆。你可以选要有蛋黄或者是没有蛋黄的。我可以跟你们讲，这一个你们买了，你们绝对不会后悔。嗯 ，OK。所以呢，如果你们要下单，你们跟后台选你们要的口味，明白吗？嗯 ，OK。今天你们要的一个是有蛋黄的扣，一个是没有蛋黄的扣。OK， 跟后台选啊。下单了跟后台选哈、啊。对 ，OK， 这个是不会寄到碎碎的，因为什么呢？好像哦，它每一个盒啦，它都是关住了的，它整个球哦关到 fit fit 的，对，它不会，它没有机会给它摇，没有机会给它摇，它不是年饼。Okay， 所以没有蛋黄的话，一盒是99块，是六粒哈。嗯。然后有蛋黄的话，一盒是109块新币，是37块。嗯。OK， 是六粒。OK， A 零九。是没有蛋黄的 S 零九没有蛋黄的，有蛋黄是 S 是马来西亚 code， 然后新加坡 code 是 S 十是有蛋黄的，有蛋黄跟没有蛋黄差一个10块钱而已，所以看你们的选择。如果我的话呢，我就会一定买有蛋黄的，然后去后台跟客服选要什么口味，有黑芝麻、白莲蓉、豆沙、红枣。然后有虾米，没有虾米，有蛋黄，没有蛋黄，有翡翠，有翡翠，翡翠就是我们的斑斓，斑斓口味。OK， 我开一个白莲蓉的，我喜欢白莲蓉的，我是一个很传统的人，我是很喜欢吃那种传统口味的。哦，这个是，你们放心啊，你们可以哦。嗯，你们不可以选三粒有蛋，三粒没有蛋，不可以啊。哦，你们要就选六粒没有蛋，六粒有蛋。可是我跟你们讲，你们一定要，你们比如讲买两盒啦，一个 mix 的口味，另外一盒你一定要只是单单买三八虾米，真的你不会后悔的。哎，三八虾米真的很好吃，而且我跟你们讲啊，老娘哈吃的东西，他介绍你们一定不会踩雷。我很少介绍吃，可是我介绍的就是一定要好吃。他一定要好吃，他也他的那个标准很高，他每天都跟我带我去吃好料了。你可以六粒 choose different flavor， 比如讲你要一粒翡翠，一粒豆沙，一粒红枣，一粒三八虾米，一粒黑芝麻，一粒红枣都可以的，或者是你只是要单单三粒翡翠，三粒白莲蓉都可以，你懂吗 ？OK。所以 one box can mix flavor 啊 ，but if egg one then all egg， if no egg then all no egg 啊，明白啊？嗯。不懂哎，我还没有吃到王雷卖的榴莲卖的那个月饼，但是这个月饼真的好吃，它的蛋黄也很新鲜。它的蛋黄是拿 AA 鬼的嘞，它这个蛋黄很美。对。而且你看啊，它蛋黄不是那种死色啊，嗯、有一些大牌的、啊，他们做了很久啦。就是那种黑黑啊，然后那种颜色不鲜艳的，它这个蛋黄是颜色鲜艳哦。虽然我不能吃鸡蛋啊，但我知道了什么是好的蛋黄。那一个有一间哦，卖很贵哦，它一粒现在白莲蓉都要卖，20多块了。哈？现在月饼20多块一粒。马币。有牌子啊。现在月饼不便宜哦、啊。有一些月饼呢，是它摆设美，但、它味道不可以，你懂吗？很甜很甜。这一个坦白讲啦，它可能它的 packaging 不会赢过什么大牌啦，可是这个你吃下去哦，你会再想吃。我坦白跟你们讲。真的，我已经吃了一粒半了，一粒啊。真的。很好喝，很好喝。你们这个谁要买啊？你们一定要买。这皮哦，它的这个皮很香。它是 made to order 啊。嗯。我们了才 order 哈，嗯 ，order 了才order 了才做，才做，对。我们将我们，结果我们的 sample 剩下半粒，好吃，很好吃啊！我吃 egg 我会皮肤敏感，我会眼睛肿，我会呼吸不到。你们泰国人有吃月饼吗？哎、啊，你们泰米没？好淡。มีคนรสชาติคนละแบบอ่ะไอ้เนี่ยเขาเรียกอันนี้เยอะใส่เยอะพูดว่าอะไรว่าใส่เยอะทำไมถ้าคนเส้นรูตัวเส้นตัวอ๋อเส้นตัวอ๋อ对你们他们没有他们有过中秋啦华人还是有过中秋他们有过中秋二可是哎他们是比较那个传统月饼他们很少卖上海月饼嗯我们蛮喜欢吃 OK S 加二你看这个谁要买一定要买我跟你们讲这个你不会后悔这个真的特别好吃，而且你们现在买回去吃先，然后接近要中秋之前哦，老娘应该会再做一场直播就没有了的，
就没有再卖了，要等明年了。现在你们买来 test 味道，嗯，好吃了，你们拿来送给朋友啊，送给朋友。这个我跟你们讲，你真的是不会后悔的。你 trust me， very good 嘞。但是，而且它的不啊 pay coffee，yes， this is a box of six 啊，37块。请问在新加坡你可以买到什么月饼？我跟你讲，37块。你要 take screenshot of这个 mooncake box。哎，在新加坡哈，一粒月饼啊都要10多块新币耶。你看，这个月饼超好吃，不买会后悔，邮寄是没有税，看到吗？我上次买了，人家都收到了的。我介绍的时候，我只可以跟你们讲这一个啦。你们谁买了 ？Got yam flavor, Jack's Day yam 哦，佢唔等得耐，唔等得耐。所以哦，佢就冇放喺入边。OK， 它是有 yam flavor 的 ，but 不可以，因为哦，他怕我们啊来不及寄货就会有问题，严重的投诉。对，所以呢，你看它真的是很有良心的，而且它是用很 premium 的 butter， 所以你整粒哦是很香的。你看到吗 ？Alex 后讲刚刚吃了一粒虾米，超级好吃，又不甜也不辣。OK， with the moon， with the moon cake 啊。OK， no no no， with the moon cake like that， like this。OK， 哇，这个虾米真的很好吃哎。嗯，你拍照吧。嗯，如果我放进去冰橱了，我再拿出来烤一下，哇。一流，真的真的，你放在冰橱了，它就可以耐久一点。嗯、然后、哦、你拿出来放 air fryer， 对不对？大概1分钟多啊，就哇，真的是很香很好。你们呢、啊？真的买2盒3盒，你不会后悔的。OK， 能送货两个地方吗？可以，你可以，你要给邮费咯，送两个邮费的货。因为邮费不是他赚的哈，邮费是要给快递公司的。对。OK， 所以我再重新，没有 egg 的六粒，你可以选你要的口味，一样一粒，或者是全部38虾米都可以，马币99，新币33。然后呢 ，A10 的话有 egg 的哈，是马币109，新币37，你也可以选你任何的口味。OK，, okay? 你们讲是有 egg 好还是没有 egg 好嘞？看个人口味，这个是个人口味，我是喜欢吃蛋黄的人，所以我一定要 egg， 但是有些人他不喜欢吃蛋黄的。他就不要 egg， 但是我跟你讲，你买这个有 egg 的，你也不会后悔。你买一盒那个38虾米的没有 egg 的，跟一盒有 egg 的，然后你回去自己 mix 了送给朋友，三粒。Yes， 很好吃。他的这个38虾米的那个这个做得很好。我只可以跟你们讲，38虾米是他的 signature， 你一定要买就对了。而且你在外面不容易买到这个味道，我没有。对，而且外面38虾米还是自己炒的嘞，这个很香。而且啊，你算六粒啊，你懂虾米几贵嘛？他还是收回你99罢了。这个很香，这个真的可以。没有买到这个，我们可以放前面几标，可能跑的会比较好一点。明天后天我还继续介绍了。是哦，哎，这个真的很好吃哎，我没有骗你。真的，你要相信我，吃的东西我不会骗你的。不是，我在算我们吃了几粒，1、2、3。我饿啊，不是饿，我不是饿，我们这个 when delivery 这一个哦，我们会25号开始出货，所以哦，这些你们一定要先给钱啊，因为他们你现在给钱了，我们就会 make to order 了的。所以你们现在either买一盒、两盒、三盒，你们买。我只可以跟你们讲，它你看它的肉馅跟它的皮是粘在一起的，它不是那种分割的，真的是很香，因为它是用 golden churn。虾米，嗯，虾米，虾米叫什么？你要看贡，贡贡贡，贡，好酷，好酷，莹莹一直吃不停啊，好酷，贡贡贡贡，好酷。所以这个你们谁要买的，你们买啊 ，OK。然后 ，everybody， 记得留守我们7点的直播。明天 ，yes， 明天 ，berry tan， 老虎奶 ，gachi fatima show hand time，OK、okay?。所以我们明天见了哈，然后看回重播，谁要加单下单的可以打 code，understand everybody，OK、okay?。所以这个月饼没有买到的，你一定后悔。看回重播的，什么都不重要，这个月饼一定要买 ，OK。所以 ，thank you everybody， 我们明天见 ，see you tomorrow， 拜拜。